念佛最重要的，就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从技术层面上来讲，就是给设了重心。但是你要说从这个理论层面上来讲，那个老和尚和印光大师都说了，第一个思地狱苦，你得知道地狱苦啊。第二一个呢，这个思地狱苦，思人间苦。所以这个他有三个菩萨，一个呢是西方极乐世界的佛阿弥陀佛，他告诉你西方有多乐，所以你看老和尚天天讲西方多乐。这释迦牟尼佛来到这儿呢，告诉我们这个世界有多苦，对吧？然后呢，地藏王菩萨呢在地狱告诉我们未来有多苦，如果你不去西方，他就这三个作用。所以有些人呢觉得这个世界并不苦，但是呢他觉得西方更乐，这西方多乐。就今天讲到这个孩子的问题啊，不能救孩子而乐孩子，就是这个我自己的体会啊，怎么才能跟孩子相处呢？今天那个高红啊，还有那个张总一块聊，其实，要想跟孩子相处，我的经验，首先要觉得自己不行，这是非常重要的，自己要不行，真的我们做的不如孩子。这个一定要有这个基本认知，就是印光大师说的“终生抱着惭愧”二字。所以我们就是没有惭愧心，我们特别傲慢，我们看不起孩子，我们认为孩子什么事儿都不懂，我们认为孩子必须得听我们的，所以这是最大的这个障碍。那么，其实我们跟孩子在一起，如果我们有一种这种老检讨自己的心，老觉得自己不行，老觉得愧疚于孩子，是吧？这个我觉得跟孩子相处这是个基础。我们太多的大人觉得自己没事，因为我们容易跟同事平等，是吧？因为什么呢？得客气啊。毕竟是大人，我们跟父母在一起呢，我们知道他是长辈，我就不高兴我也得忍着，跟孩子面前我们肆无忌惮，往往是这样。我挣钱养的你，对不对？我是你爹，我是你娘，所以在他们面前容易放逸，容易随便。你比如我们在单位，我们能跟老板这样吗？不行，对不对？我们走向社会，能跟人家售货员这样吗？也不行。彼此之间都有一个约束。那么为什么在孩子面前可以肆无忌惮呢？为什么可以这样做呢？第一个，你认为，第一个原因是因为你爱他，你看他有事儿，你着急，对吧？所以这一个爱呢，这个就夹杂了，这种爱就变成执着，就容易批评他，就容易指责他。所以这个爱呢，这种爱呢就不是慈悲啊，这老和尚讲的，因为你有一个很多的我的观点、我的情绪、我的喜欢、我的爱好、我的意见、我的是非，很多种你的观点在里面，所以跟孩子在一起的时候就特别这个容易产生这种心理，特别是我们现在学了这些佛法以后，学了一堆的理论、原则、标准，我们就更容易说孩子。其实佛在经教上当中有这么一句话，就是说欲令入佛智，先以欲构思。你要让孩子进入佛的智慧的世界，你先用欲望来勾引他。能听明白这意思吗？那么孩子今天的欲望可能不健康，也可能不是那么究竟，是吧？也可能不是那么纯洁，也可能并不完全像我们在经教当中理解的那么一步到位，对吧？所以这个不能苛求他，像经教那样，像弟子规那样一步就做到。所以你看，我们学佛也有物有浅深呐、
他有凡夫二乘是吧，菩萨佛，对不对？他也有这个声闻缘觉阿罗汉，是不是？他这个悟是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循序渐进的过程。所以我们一定要给孩子这种过程，不可能他一下子就完全像我们师父讲的经教里那个标准做到。其实我们自己有些时候，我们自己多半时候都做不到。所以我觉得我跟孩子相处呢，我最早的一个过程就是，我本来没学佛我就很傲慢，老板嘛，你想想，你在家不跟爸爸妈妈住，所以在不在父母身边就没有养成谦卑了。我面对的都是比我岁数小的，比我级别低的，不是我的下级就是我的同事，那都是用不着客气的，都是我说他们的。那面对客户呢，假的，对吧？应酬客户，跟人吃饭喝酒，给人送东西，是巴结人，是为了挣钱，也没有真诚心，也没有谦卑心。为什么对人好？就是因为人能给你生意，你不能不好，对吧？这么点道理你还不懂啊？客户你能得罪吗？那剩下进了办公室就是下级，除了司机、秘书这个工作人员，我犯不上恭敬，我也没那习惯恭敬，也没那个氛围。所以就多少年就没有这种好像自己有什么错，自己有什么不对。直到今天，我那个我的同事跟我在一起，他们依然都不说这个，不说我不好。但是我人家犯不上说你不好。所以我们要特别珍惜我们身边的人。你看我那个我的太太。他跟你不客气，对不对？他你什么胡总啊，就是你说他们俩是，你说哪有什么老总不老总，对不对？你高总张总你回了家那就是夫妻了，对不对？所以他，而且他真的是为你好，他当然方法上可能有些粗糙有些简单，但他真的是为你好。你注意啊，你这衣服穿的破破烂烂的，你看你这个有些时候流鼻涕嘛，流在衣服上有道白印儿，咱这也不中，这本来就老花眼，也看不清楚呢，穿出去了，穿出去了，不看，这是公司形象，对吧？他不管，他当着司机阿姨的面，你看还能我画了你，你说，对吧？这一般下级能这样，对吧？所以其实我们要珍惜身边，他们往往第一个是爱我，跟我们的直言不讳啊，所以直言不讳，他就会跟你说。还有一个就是孩子，他也不设防，他犯不上跟你客气，他不懂得，他特别婉转啊，用你一个你能接受的方式啊，对吧？来跟你沟通啊，特别注意你感受，他不会的，因为他小孩儿，他没那么老道，他没那么世故，所以我们跟家更要珍惜。这个家庭的这些成员跟我们之间相处，往往你能看到他们能为你说真话，真说出你的不足。那么，所以呢，这个我们总有一些似是而非的一些说法来支持我们的观点。胡阿姨有一个朋友，也是个大居士，叫阿星。我就讲讲他的故事，也是很成功。他管理公司就跟您这情况差不多，也是太太在公司里。太太特别忧虑，胡阿姨让他去找我，我们在北京就聊。我们两口呢，那太太也不怎么说话，其实特别郁闷，变化特别大。后来我就跟你讲他的故事呗。他到我这儿，我说你是怎么管理公司？为什么跟太太那么大矛盾？他说：“那太太，我说你，那太太从来不说话。我说今天您别说，我就让他说。你对你先生有什么意见？我说你看这事儿对不对，郭老师？冬天施工，他搞房地产，啊，搞房地产完了以后呢，这个他的先生学佛了，啊，知道布施了。”工地啊，有看工地的保安，是吧？两个小伙子跟人冻的呀，挺冷的。他
他那慈悲啊，这人厚道，真是厚道，慈悲多祸害，方便出下人。他花他这250啊，拿了50000人民币，25000人民币一件皮大衣，给这两个保安一人买一件。笑了，这叫当老板都笑了。他说：“胡大哥，我这有什么不对的？慈悲喜舍嘛，这个众生苦就是我的苦。”我说：“众生苦就是你的苦，这是不错，这25000也忒贵了点儿，是吧？”我说：“这保安是保安公司派来的，还不是你公司的工作人员。”我说：“这旁边这个跟着你10年的副总，你得给多少钱呢？啊，一个保安，外边保安公司派来的，看工地的这么低的级别，你给他买25000的皮衣服，跟着你10几年创业的老臣子，你应该怎么对待呢？”他还觉得特委屈，两口子回去吵架。师傅说的，就得布施。你看，最后那太太说：“胡老师，我拦住他了。”不让他买这么贵的衣服，对不对？我说完全正确。佛法在世间，不坏世间法。佛法在世间，不坏世间法。世间法它有级别，对不对？那胡阿姨为什么不给咱们加菜？为什么给师傅加菜？那加得过来吗？那肯定得照顾师傅。这一买完了以后，其他人不干了，司机他有意见啊。哟，这就八竿打不着，刚认识这就见一面就25000的皮衣服，那我们这跟着您这熬顶守业这么多年，你得买点什么呀？你得买一套房子吧。再一个，这个我们该搞房地产的，该交房子了，该交房子完了以后，我讲的这些事，这都是好心啊，这是绝对是好心啊，对吧？所以我们对孩子也是好心、啊。哪个妈妈管孩子是为了孩子不好啊？没有。你说买这个皮夹克是不是好心？绝对是好心，但是效果不好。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楼盖好了，把楼卖出去了，人家今天来收楼了，这是一个房地产公司最关键的时刻，交钥匙，领人家去参观，啊，你看看这马桶没问题啊，你看这脸池没问题，你看这房子验收啊。这时候他们工程部一经理说：“这个是怎么？这怎么个事儿？就带着老岳父玩新马泰，人家有副总主管工程部，是吧？按道理说，副总下属这个工程部经理，他要出国，他要玩，你应该跟你的领导请假，你等于跨了级了，跨了好几级，找到就批了。跟我说众生有感，我就得应。妈呀！我说你这玩意儿，你这一应。”他不仅应了，跟着我这么多年了，行了，这次公司免费，新马泰带着你老岳父去玩去吧，60000人民币，一大家子去了。你说他也不跟人家副总打招呼，他也不问问人家的副总工作安排的开安排不开，而且你凭什么送他这次旅游？你在管理公司必须得有政策，那要像你这么乱送的话，是不是？那你人表现好的呢？对吧？或者说是该不该这么奖励啊？这东一榔头西一棒，然后他这么一弄就踢下去了，踢以后太太不干，不干两口子打架，这家庭矛盾就这么出来了。打完架以后，这人家走，他这前脚是工程部副经理出去玩，经理就请假了，说我也要出去，我们到美国。那活谁干啊？你们都走了，你凭什么出去啊？那他为什么出去啊？他先说的，他啥先说就批了，就那么简单。所以他最后就是走到一种特别大的困局里边，因为什么呢？太太也不支持，员工有意见，他好心好意的，最后对谁都那么好，那么大方，结果落了一个什么呢？谁都埋怨。跟你说，那个曾经来过这种电话，然后再一看他，
有一种陪见，就是老了十年的，那个头发全部白了，觉得这个人简直是整个，这种人到底怎么回事？逼着员工看那个大清洁。不看不看就得看，员工就从100多人最后变成60多人，从60多人变成40人，那孤家寡人都走了。然后他，你说他多，你说他这人多什么呀？多什么？你这搞房地产的都离不开当地的规划部，对吧？规划部门给你批方案，原来那老规划局局长他是朋友，结果那人家那有到点的时候，有退休的时候就走了，下来换了个新局长，他太太跟我说，那个新局长，那正好现在这房子正在盖的1期吧，现在盖2期，2期那不就得归新局长管了吗？那你就得重新请那个新局长，得跟他搞好关系。他不，我不跟他来往。我说为什么呀？他说我冤亲债主。我说怎么就是你的冤亲债主？我看到我就不是你，我业障现前。我说业障现前，你后边10几个亿呢，你先把这10几个亿挣到家，你再现前啊。这就是，所以我们学佛人最重要的一点，就会有一个什么借口啊？就是说冤亲债主，就完了，下边故事就没了。什么？今天我妈说我啊。跟我发脾气了，哎呀，业障现前，就把自己堂而皇之的给避开了，好像不是我的错，是我的业障的错，不检讨自己，你拿这个作为借口。我们很多学佛人，这是典型的，就说那规划局长冤亲债主，我说这冤亲债主，跟他搞好关系，把这个业务抓起来，有什么问题吗？你也不见人家，对吧？你也不请人吃饭，你也不到办公室去拜访人家，你也不跟人谈业务，最后就是这个冤亲债主的4个字，就把自己从一个不对的位置就换了一个对的位置。明明自己对孩子不好，最后说是讨债，妈的，这一说就什么事都没了，就别提了，用不着检讨了，讨债了。其实我最反对的就是这么个说。动不动就是冤亲债主，动不动就是业障现前，动不动就是累生累世的这个恶因今天现前了，那我们就不需要检讨了。这都过去生当中做错了，那我怎么办？我只能受着，逃避回避，不是那么回事儿。因为我们确确实实是有业障，确确实实是有问题。那么举个例，我觉得师父曾经讲经的时候，好像在80年代初啊，我记不清楚了。他特别形象的比喻，他说我们累生累世以来啊，佛的因也重过，地狱的因也重过。他说就像一个电影院一样，他讲的美国电影院，20个放映厅，这10个放映厅啊放喜剧，这10个放映厅啊放悲剧。关键你想看喜剧看悲剧，您别琢磨这个电影院，这20个放映厅，肯定一半是喜剧，一半是悲剧。这个你别琢磨，我希望我这个电影院，我这人生的电影院20个全是喜剧，不可能，那你就不在这儿待着，对不对？这个就别再考虑了。关键的是。这个电影厅24小时在播放，10个好的，10个不好的。是不是说关键是你买哪个门票？你老买1到10的喜剧的这个放映厅的票，这个票叫缘，你就不进那十个悲剧的放映厅，您不就看不到了？其实他还在那演着，你以为你看不到就没有啊？还有，只是你看不到而已，你不享受它。所以这什么意思？就是我们现前的所作所为很重要，你知道吗？现前的所作所为，所以我们就经常，我们一定要告诫自己，我们无始劫来确确实实有善有恶，有喜剧有悲剧，那你要回避这个悲剧，你就别买悲剧电影放映时候的电影票，
你老买那个喜剧房子，这样的话你进去以后不是老第十一到二十你不去，一到十这喜剧你老在这里边待着，你不就老看喜剧。所以这个就讲这个故事，后来他太太呢特别无奈，看着公司这个资金外流，然后业务萎缩，员工离异，员工离开，然后他的先生特别就说，这个我是还账，我夜报现钱了，我这个我知道我这个是过去生当中做的坏事儿，啊，我愿意还这个账，啊，我一定要咬紧牙关闯过这一关，这一关好了我就过来，我说你这一关一定过不来，这跟你业障一点关系没有，这完全就是你现在胡来。胡来，这车里明明烧汽油，你非让它烧二锅头，最后你说我业障，哪有这道理啊？对吧？你自己做错了，对不对？最后就他就太太给我讲，后来他说我应该怎么办？我说你啊，我说你要听胡大哥的，从今天开始，你只能给你夫人提建议，决定由您夫人决定。你比如说我要给谁涨工资哈，你可不能做，你跟太太说，太太同意了就涨。太太不同意就不能成，你能不能做到？持着一个戒，什么？他说我什么都得听太太。我对，因为你今天神经病了，你必须得听太太。对了，我说这胡来的，这大国如烹小鲜啊！一个大国能那么随随便便？你老那么折腾他，再好的公司，特别可惜，几十亿的公司最后折腾成一塌糊涂，真让人心疼。就是这么一个，是吧？我今天一听师傅讲，就说我呢。我说你什么呀？一切都要放下。我说你放怎么放啊？晚上跟房地局局长不吃饭了，为什么放下？我看我能不能放下。我说你胡来呢？你约好了客人正要谈项目，你就看了这个师傅，师傅是让你这么放下吗？是，我觉得是。我突然有种感觉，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我说你这，我说你纯粹给师傅抹黑，谁让你不见这房地局局长的？他就这。然后人家，他那个损失大了，那故事那就特别的，他是一本血泪史，好好的公司最后弄成那个样子。人说，这个施工队，这个压点工程款很正常。压点工程款可能是我记不清楚，是欠人2000多万，2000多万呢还不是完全有人不欠人钱，肯定是人那个施工队有什么问题，知道吧？最后就不给人家钱，拒绝跟人谈判。哎，你拒绝谈判，这施工队就不撤，你不给我钱我就不撤离现场，我就占着你的房子，我就不给你钱，那我就不给你交房子，耽误八个多月交房，你到了交房的时间你不给人交房，人罚你啊，你几百个小业主啊。我说你为什么呀？我就知道他今天来帮我消业的，我让他消完了。你说是不是疯了？你给我派这么一学生，不是也就跟那个高红似的，在我这办公室，坐一晚上，两口子从上午就一坐，我就没见过这种生意人。我说，胡阿姨给他盘，你回去谁也别找，你找郭老师。人家两口子挺虔诚，住着中国大饭店，到我这儿来了，特认真，进门先磕头。我说什么事儿啊？我向您汇报，您给我诊断诊断。他说，我说你说说吧，一说这我听这，我说你这还不如小学生办公司，你这玩意儿。就这个，你就差2000万不给人家，然后人家一占那个楼盘占了8个月晚交房，每天3%的罚款，你多少钱？我宁肯让他罚，我就消完业，我一身轻松。你妈想还没等你轻松，公司就倒闭了，还轻松什么轻松？回家捡破烂去吧你。这只是典型的这学佛学坏了，你知道吗？所以后来他太太旁边就一边哭，我就听他讲。然后讲一讲，他自己也觉得不对，可能他说太多了。我说你，他说胡大哥，我应该怎么办？我说现在这样，
我说你现在必须外科手术，你要说咱们现在在中医调理肯定不来不及了，你就把权力交出来，你就让太太当董事长总经理，你就当个参谋，你太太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你能不能吃这劲？妈呀，二十多年了都是我说了算，现在他说了算，放不下那傲慢劲儿，我说你这就完了。我那我问小刘，我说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呀？这一说不就打架吗？家里还有孩子，对不对？那我你看这公司就这么一天天流血就坏下去，你怎么办啊？他说那我有什么办法？我们就找老法师呗。我说你找老法师。对了，他一定是打电话来说一定要见老法师，因为我就知道像这种神经病人，你见了老法师怎么办呢？是吧？所以我想这个世界上，这个地球上唯一能够一棒子把他打醒。然后我就是三天一定，一个礼拜一定，这权力是不在你太太手。胡大哥，在我太太手。我现在只提意见，不做决定。我说这个对。我说一定打电话问呢，一定能把公司带好。他太太特别冷静，特别理智。我说你俩只能提意见，你让你太太，你有什么想法可以，未必是错，但是呢，一定要征求太太的意见。太太点头了，咱就办；太太不点头，咱就不办。能不能做到？我说这就是《弟子规》，这就是修人。第二一个呢，我说你太太让你去见那规划局局长，把那二期给批下来，你就得回去见。你别管人什么牙花子、露个牙床，看着恶心。我说你这跟这妈，我说你这，我说你这选的领导还得选面相哦，牙床子露牙床子露出来，看着恶心就完了。我说你这哪是学佛的呀，对不对？你学佛哪能这么执着呢？他说人家一笑露牙床，我看着冤家，我说你这。他净这个，你知道吧？笑他又搞笑，特别可怜，一晚上一晚上睡不着觉，他不知道自己哪儿错了，完全都是按着师傅说的，他们越走越窄。快跳楼了！啊，快跳楼了！你就说他那个250那劲儿。我说大哥，你这上香上的什么香？我说就一个电香炉，一个电香炉，电香炉呢？他说电香炉，这怎么用啊？我说就是每天早上起来，这不就没烟了吗？你搁点香面是吧？这电一蒸它一热，好，下次再来给我递了20袋。对，就是它。印度檀香那一袋，您这多少万呢？我说你这买2袋意思意思就完了，你拿当熬着吃。我说你那阿姨那一袋印度檀香啊，那挺贵的檀香末。他那个就是啊，该舍的时候不舍，不该舍的时候舍，买那么一大堆，办公室我都进不去，那个檀香熏的我，那味儿真厉害，那味儿，拿报纸包着，信封封上。你说这人是不是好人？绝对是好人，你不能说他不是好人啊。他就，但是他干这事儿，你就让人家就觉得，你说你这种佛谁敢学呀？学成这个样子，所以我讲这个故事的意思是说，我们跟孩子相处的时候，往往也有这种情况。我们认为对的，未必是对的。而且跟孩子在一起，一定要反复的。你比如说高红啊，给孩子选学校一定要谨慎，带着孩子去，是吧？让孩子亲自体会，征求孩子的意见，而且不是一次就能定的，千万不能这样。咱下次再去，是吧？今天去了，下个礼拜再去一次，然后跟张老师谈完了，跟李老师谈的，对吧？然后听听学校的这些情况，谨慎，尊重孩子。行了，不住校了，就出来吧。也不住校，那行，去香港吧，就去香港。这居有常，业无变。居有常，业无变，家不能老搬，你学校学习不能老换，老师也不能老换。一定要尊重孩子这一点。所以，那个太太做得好，一直就忍着。那不是一般的忍的功夫，而他那忍呢，不像咱们说忍口气。对吧？说今天会熬个绿豆粥，改成红豆了，这生个气，这对吧？明天早上又来了，他这不行啊！他这一天一天都面临着多少万的损失啊！他太太都能忍住，
太太那真是，我现在领导岗位是一直在太太人掌握的，公司就顺利多了。我当时他跟我问这个，我怎么跟他讲弟子规，你带什么什么孝敬父母，就不是那时候啊，公司马上就要倒闭了。我就说你现在首先第一条叫抢救公司啊，你先把你的佛法收起来，你也不许念无量寿经了，你每天也不许听老和尚的经教了，你不听倒好，你越听越乱。我说你现在就听我的，你就好好的听你太太的啊，你太太就是佛菩萨，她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先把权力交出来，先咱们先试半年，能不能做得到？我能做到，从今天开始我把权力就交过去，你马上就起死回生了。太太多冷静啊，多理智啊，他是真是有问题了，走火入魔了。一直都是这样子，人到现在已经在提前。他那天给我打了个电话，大哥，二期行了，然后呢，我这边资金也不够，我是为什么资金不够，让我瞎折腾呢？这些盖不了，我跟别人合作了，我二期给卖了多少个亿，特高兴。你不拿下规划，不拿下开工证，人谁买你的？你把这都弄完了，然后你一卖好几个亿。那好像卖了11亿还多少亿，他就是听着太太经理了，人家会安排会组织，人家就把这个本来是一塌糊涂的资金一下就起死回生。我打个电话，然后这打电话挺高兴，我说行了不错，大哥我得感谢你，我说你行了啊，你别再感谢了。好，下个礼拜30尊镀金的佛像给我寄过来。妈呀，我说你给我用这干什么，我就1米多高啊，不是我给老和尚做的，送国外领导人的，送你那儿吧。我说你送我这儿，送你那儿不都一样吗？啊，就是佛经的那个像，你说给我送30个。强师傅那儿还有一尊呢。强你吧，啊，我那是30尊吧。你看你福报多大，你佛师给一尊。你看怎么弄，你也没办法，你好几十袋檀香，30尊佛像送，就是，你要给他限制一下，没法限，你限了，你拆了东墙的补西墙，那个葫芦都起了高，你说别给佛像，大哥佛像不给了，檀香来了，檀香也不给了，檀香不给他，别的又来了，对，佛珠又来了，您需要点什么？我什么都不需要。我让我说，我需要点佛珠，他能给我弄一火车来。这么一主，这需要什么？要他念佛。是啊。对。不准买东西。不准买东西，他就是这个，特别逗。哎，我们这里面，来，小孩子的，快点，快点，你先，还是他先？快点。我好想看。我在路上想个问题，洪老师都解答了。好，好像没有什么。随便说说。你有什么问题？好像也都解答了。我可以问这个吗？没事，说吧。相对来说可能复杂一些。就麻烦，就复杂呗。别怕，就说呗。供养大家。对，啊，因为是这样的哈。孩子五岁的时候啊，我就其实是我单方面决定的，我老公其实也不同意，就把我们全家，当时有一个青云书院，我就想赶快家里处理了，到那边去租了房子，然后在那里带着孩子就是，我就那种感觉，我要移民到青云，我跟我老公说，你就在这里住了。我们以后就陪着孩子成长，我老公就很反感，当时就去到那里之后，他就觉得他一直都没有在就是这种地方住过，他一直都在国外啊或者在香港，所以去到那里他就很不习惯。这个事情呢，就差一点把我们那就离婚了。啊，真的搬过去了。我搬过去了。搬到庆州去了。搬过去了，我老公也陪了我们来了。那工作呢？工作也不做了。我们就准备就在庆云了，常住庆云，对对，常住庆云。我跟他说我移民，学传统文化，学完传统文化干什么呀？他要培养他孩子做传统，做贤人，做圣贤，就是其
其实也没多挣钱，就是不要学坏了。他这边又有电脑又有电视，我自己怕我自己搞不定，因为说这个社会大嘛，就好了。后来呢，也有人就是说也说了我一些，也有人提醒我说家庭也很重要，这个家庭应该保住啊。那么我也就就跟我老公呢，就是说我说那行了，我还是回到香港。好，回到香港就这样，就像你刚才讲的一样，我就在这里折腾，我就折腾我这个儿子，我就一个孩子。然后呢，我就把他一会儿又送到，我记得我是送到哪里呢？送到国际学校，送到香港国际学校，送到那个大陆的一个国际学校。然后后来也觉得国际学校还是有一些问题。然后又送到山东去那个有一个孔子旁边有一个那个学校，就是赵老师，又待了一年多，又不行，然后又回来，反正我就在这是大会老师那个，然后大会老师那里最，就是我说我现在刚刚你讲的时候，我就觉得我都最不人道的，就是说我是把他骗去的。然后我是跟他说去看一看，然后到了那里的时候呢，我就一脚把他踹到那个车，他跟着我追那个车嘛，他要跑嘛，但是一脚就把他踹下去了。说哎呀，我说你得，我心里想我得要，我也想法就是我要成就你嘛，我就把他一脚推下。别笑，老师真的很多这样子的，真的很多这样子的父母。然后就去到那里之后，我们香港去了六个孩子，其他孩子都回来了。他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他怎么熬了一年四个月，在这里待了一年四个月。但是我现在后来呢？现在他在哪儿呢？在门口。现在我又把他送到了美国。你把他送到大会老师里面，然后他就跟传统文化怎么样？啊，他就跟我说，我去每次去看他，他说你就爸爸你就，去给我找个学校吧。我说怎么了？说我呢想学，你给我找个这个学语文、学数学、学英文的学校就行了。他说其他的就没关系。然后他现在几岁了？不是他对传统文化，你把你让他这个经验，你让他对传统文化整个，对，他都想通了，整个厌恶了，厌恶，不想再学这个东西，他讨厌这个。你看到没有？这些你看到没有？这一下子都是这么多，反正都会令有一个鬼的唱腔。他就是反正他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就是说要求，就是说你给我找一个这种学校，只要不在这儿就行。就跟那高峰的女儿，只要不见净空法师就行，只要有黄阿姨陪着我保米，你就可以。爹亲娘亲不如黄阿姨亲，他就到这里去。所以现在跟我的关系就很对立，肯定目前就有点，就跟我，反正我们两个男孩啊。小的时候，那是简直讲出来的话，那都是真是像圣人讲的话。那小的小的点儿，讲出来的话，那个都就是。你讲的大话法，他其实这怎么讲？他讲的小的时候是怎么样的？他五岁在青云的时候，有一天晚上睡觉，他就突然就起来的话，他就11点半他就起来，他说妈妈。你突然问我，问你想活多少岁？我说哇，怎么会问这个问题？妈妈当然想越长越好，越长越好。他说，你就是活80岁，活到120岁了。他说你又怎么样呢？他说你不小心，他说，你不小心就六到五。五岁是吧？啊。而且都是半夜三更了，突然爬起来跟我说的，我说哎，我说你是不是发烧了？你就不要说了。对啊，我说你肯定，我说你不要管这些，这个不是你小孩子问的问题，妈妈是肯定能活多少年。说那你想多活多久呢？他就说他就，哎，他
反而说的话很奇怪。你还不如那个婷燕会说呢，婷燕把你的儿子所说的话说得清清楚楚，你这做妈的简直给我们泄漏气，简直你那儿子多精彩啊，简直是讲那些话，哎呦真的他心痛了，现在讲不出来。现在十几了？刚刚满11岁。从大慧老师那上了一年半，回到哪儿了呢？回到这边之后呢，我就送他去的那个东莞的国际学校。还在中国？没有，去了3个礼拜，他回来告诉我，我妈妈，我有女朋友了。哎呦，我吓一跳，我觉得怎么这么，这个我就觉得很奇怪。你逼的呗。所以我就把他先说。哎，但你这一点温暖都没有，他可不就在外边找温暖去了？这没什么说的。那肯定是你逼的，而且他还有报复的心理。现在到纽约去，对吧？离你远远的。他自己要求去纽约啊？他一个人，11岁，你看，而且他说我一个人自己打飞机就行。已经定了吗？去美国？读书了。在美国啊？已经送去了。读什么？读初中啊？读5年级，小学。小学5年级，11岁。我告诉你啊，从小就是吃素。对吧？对对对，在吃素。你看，你就不讲，对不对？我了嘛，我们那边见，还没见过你儿子。然后他那个他父亲那个吃肉，他就怎么样去劝导？对对对，他是先肯定是先让我吃素了，因为我吃不了素，进进退退就吃一段时间。我看人家朋友一起吃肉，我又去吃了。然后但是呢，他吃素，他就是你喂他什么，他都吐。喂虾喂鱼他都给你吐出来，我就想跟你说怎么办呢，我就想到算了，我就陪你吃吧。那我就现在就一路就陪他，就这样子陪下来，也就陪下来。爸爸是12年之前，他就有一次他跟爸爸跪下来，他说哎呦爸爸，现在灾难很多。他看他说他会看那些新闻报道，他说你可能要自述了。爸爸就说：“哎，我这样怎么办呢？我只能说答应，我见你的时候，我跟你一起就吃素。我在外面的话，我就随缘。”后来爸爸也觉得，哎呦，还是算了。结果我老公现在也吃素嘛，那也就一直吃下来。结果后来这个有一次说这个要带他去哪里玩，他说我不去，不去。嗯、他说为什么？那你说问他为什么？他说我要跟爸爸在一起。那为什么？因为。他跟爸爸在一起的时候，他爸爸吃素。哎，你看看这种儿子，这是不是很有前世很有善根的儿子，搞成这样。自己到美国去了。是你叫他们带他去的。我带他去了美国，然后他看了学校，他也觉得不错，他说他。是妈妈的意思，去美国。你妈妈的意思。是你的意思吗？去美国是你他的意思。我也有这个意思。让他能够相对来说有钱。11岁5年级到美国读书去了，谁陪着他？就一人。嗯。谁照顾他生活呢？他住校啊。他是学校给他找的一个 homestay。homestay。哦。是公立学校吗？私立。私立的，他高兴吗？在那儿？高兴，我看他打电话，他反正也有一些障碍，但是还终于在这里好。11岁，等下谁照顾他？他的衣服什么都有人听啊。他去就是指人家那个家庭嘛，女家庭付钱嘛，给他做着吃，照顾他生活是吧？行。那个家孩子，他高兴，他愿意。目前看来。还比东莞强。东莞是我不想跟他去的。也比陈大慧那强。是吧？起码没人踹他。你不能留在香港啊。香港啊。啊。香港，我觉得他没有身份问题。啊？没有身份问题呀、啊。啊哈。没有。他是香港人呗。他是香港人，没有身份的问题吗？有。
他怕他学坏了，这样的学套学校怕他小孩子将来学坏了。为什么香港会学坏，是美国学坏？美国不是这样坏吗？这这样呀？没有这个那个这个游戏机的问题啊，真的是我跟他，我们两个人跟他讲，就是我们两个的可能冲突比较大的问题就是这个游戏，所以他到那边去玩，你看不见就好，就这样。他在那边他不玩游戏吗？那边学校让他们不可以。那他回到 homestay 那地方他玩怎么办呢？也就那么回事儿。这个我就我现在也是在想这个问题，我就准备看一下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要彻底解决，所以你要把他心理问题。我们两个人真的有时候啊，一天就是为这个事情打得很厉害。我也做，他就是这样咚咚咚，他就是这样子会冲撞。他其实很爱他儿子，可他不知道怎么爱。是谁会爱？真的，我就是他很爱他儿子，哎，不知道怎么爱。但是他不听你的，对不对？听，我就觉得他不听，也不听我爸，我也不听我老公。两个都没理，他怎么听你的？对的，本来是。孩子有一次，他们就喂他，他去餐厅里吃虾的样子，是不是？我听体验讲的，他说他给他吃虾，然后就吐出来，说你们怎么那么可，什么残，对，你怎么那么残忍，让我吃别人的孩子？对，这就是小的时候他会讲，小的，很小善根的。现在呢，就吃肉了？没有，还吃素？他还在吃素。一定要坚持，你找个学校吃素的学校。这个他要坚持，他全班同学都吃荤的，他就是他吃面包他都吃，对，他也得吃素，他绝对不吃肉。小有这样子的意义，这小孩真的是，搞成这样，关键你给他弄到美国就能保证不玩游戏了。哎，我那儿子也玩游戏，但是你可以跟他谈，哎，第一个呢，星期一到星期五不能玩。然后只有星期六和星期日能玩，每天只能玩两个小时，你自己算吧。但而且上午半天不能玩学习，下午半天锻炼不能玩，只能吃完晚饭七点半以后玩两个小时，到九点半上床睡觉。能答应你就玩，不答应就不玩。星期六，星期六上午他也不能玩，下午也不能玩，吃完晚饭玩两个小时。而且你要保证你的视力不衰退，只要衰退咱就减成一个，再衰退就减成半个。所以他特别爱护眼睛，因为他这个要保证玩游戏啊，第二所有的功课都得80分以上，要不然他得保证玩游戏啊。而且我跟他一起玩，我玩的比他还玩的棒。他那个关打不过去，我能打过去，他特佩服。因为让他老得跑点招儿，爸，你那个关怎么过的呀？我说我那关怎么怎么过，我可以告诉你，但是你得听我的话，一定听。他特佩服，知道吧？所以我觉得你不用拿游戏机跟他对立，没关系的。我说胡老师，他们今天早上没来，嗯，所以他们不知道您是怎么样的。跟小孩子，那真的是跟他们在一起，替他们解决他们所有的问题。对。那真的是就是寸步不离的，我告诉你，他是跟着小孩子这种感觉。就孩子困难的时候，你要跟他在一起，共同解决这困难，这个非常重要。啊，我们昨天晚上在一起跟那个聊，是吧？因为你像中国的小学那个数学都有思考题，叫加分题，是吧？那么这个加分题是很难做的，但是呢，小孩都希望他能做出来，在班上就有面子了，老师会表扬啊，这思考题这么难做，最后就做出来了，对吧？那么这是十一期间，我们在一起，我跟你一块做作业，做数学作业，那数学初一啊，13岁挺难的，然后一般的家长。就不陪孩子做作业了，这是你的事儿，你做吧。但是他这个作业不陪是真不行，太难了。我这都快60了，你想他小学、初中一年级，我们初中都没怎么好好上，知道吗？所以就是他那个题是思考题，就是不是课堂内容，
这个题呢是叫他们现在学到绝对值，就是别管负四还是正四，它的绝对值是四，对吧？没有正负号。讲到这一个单元，他出的题呢是我们昨天讲的是吧？一加二减三减四加五加六减七减八加九加十减十一减十二加十三加十四减十五减十六，一直这么减减减，减到2012加2013，问你这道题等于多少？他真做不出来，这真着急了，哭啊！因为他知道这交作业交不上去，他在同学面前没面子，你知道吧？那小男孩他谁都有个面子，对吧？老师得表扬他，得奖励，这是孩子最希望得到的。这个时候他并不想背《弟子规》，更不想鞠躬给什么爸爸妈妈洗脚，他这个着急的事是这个，对吧？那你说一般的家长怎么说？关我什么事？这是你的事情，你上课干嘛去了？你现在不会做，对不对？啊，你就是不认真了，说了多少次了？这时候做不出题来吧？多数家长都这样。这孩子在最困难的时候，最需要你的时候，他从感情上最需要你，在学习上最需要你的时候，你往往是训斥、冷嘲热讽，那就这样。不能这么做，我就跟他一起，就摸着规律，总结，把这书多写几组哈，把它四个一组，四个一组，两正两负，是吧？那么一加二减三减四，这四个数加在一起负四，加五加六减七减八加在一起负四。四个一组，四个一组，它减完以后的值全是负四。2012是偶数，用四一除53，对不对？53个负四一相乘，负的2012，再加最后的2013，正一。你特高兴，他在最难的时候你帮了他，这是他最需要你的。你能不能帮助他？这是你跟孩子说话有没有权利，有没有威望的点。他指望你什么呢？除了挨骂，对不对？除了不行，除了让你觉得他灰溜溜的，谁愿意跟这种人在一起啊？时间长了，你愿意吗？你也不愿意。我一无是处，在你面前就是挨批评，跟你在一起就有压力，成天我这也不行，那也不行。《弟子规》上说：“将家人先问己，己不欲即速矣。”你要这样对待别人的时候，你要问问你自己，你希望不希望生活在这样的一个人的身边？他常天天批评你，你在他面前一无是处，你怎么着都不行。你的困难他帮不了你，他只有一个权利，就是骂你，就是看不起你，就是数落你，你知道吗？然后就是。那数学题很难啊，每一道数学题他都会遇到这样的问题。那当然他课堂的正常的数学题不会，他每次留的这个综合思考题都是这么难。那我有一千条理由可以不跟他做，对不对？我给你请了家庭教师了，你已经上了学了，你有同学，你有老师，凭什么我要帮你？而且我要真研究这问题，我也得动脑筋啊，这题不是说拿来就能做的。那我还想念念经呢，我还想绕绕佛呢，这个时候能不能放下？这个时候是最好的你争取孩子的机会。是吧？所以你在孩子面前当他困难的时候，你帮他度过困难，这是赢得他的最好的机会，等于就是再给你机会，你老拒绝他。所以为什么我的孩子尊重我呢？他就干什么他都不行，那数学题我帮他做，玩游戏他也玩不过我啊。然后他读着文章，这字儿都不认识，问我基本上都能给他说出来，哎，帮他查字典。就是像类似这样的这种
再跟他在一起，他慢慢觉得你指望得上，他就尊重你，你知道吗？然后你这时候你再说那就去洗澡去，你对他凶他都能接受，他服了。你养过狗是吧？那个狗你刚弄到家来，他根本就不服你，他不就得训吗？让他一定要认识主人的这个权威，树立这个权威。从哪儿树立起来？不是骂，骂可树不立多少权威。他困难的时候，你把他帮着解决，他从心里就佩服你，就愿意跟你走。他觉得你指望得上，他对你是敬重而不是害怕，这点是很重要的。所以我觉得你们。我们家长跟孩子在一起的时候，更应该更多的是关心这个，而不是训斥啊什么这种。这两天的父母他自己没有这个太心，然后就是花钱，那你要什么学什么，要再解决什么，就花钱，然后找人去替他解决，都多了。其实最重要的是家庭教育，没有家庭教育，社会教育和学校教育就没有基础，师傅教育。现在我们很多家长啊，当懒汉，就是您就是一个典型的，就是一个懒汉，把教育孩子这件事儿，把教育孩子这件事甩给清明，甩给陈大会，自己就轻松了，你就觉得就解脱了，这心外求法。其实任何人都替代不了你的作用，这是一种不负责任的表现。要找个陈大会了，这孩子就算踏实了，怎么可能啊？对吧？主要是以家庭教育为主，你得断了他这个家庭教育。你给他送到国际小学，你给他送东莞，你给他送到陈大会，你给他送到庆云，无外乎就希望别人来替你养孩子、教孩子。然后你就放弃你作为子不教父之过，三字经上说，从来没说子不教陈大会之过，也没说子不教庆云之过，对不对？子不教父之过，你必须得教他，因为你跟他有感情，因为你爱他，你教他最有效，因为他依靠你生活，生活当中就是教育，他怎么穿衣服，他怎么吃饭，他怎么走路。对，所以我们就这样做，等于把孩子推出去，我不教了，我指望别人教，希望别人把我的孩子带好，教成圣贤，我自己是不是圣贤再说。圣贤，你们地瓜大师说圣贤是出自于母亲之手，圣贤啊，出自于母亲之手。世无圣贤，是因为没有圣贤人的母亲。天下治乱之权，大半操之于女人之手。天下治还是乱，操之于女人之手。为什么？因为这些所有掌握天下的人都是妈妈培养的。天下治乱之权操之于女人之手，家庭治乱之权呢，更是操之于女人之手。你看你们家现在这种状态，这不就是你一手操办的吗？所以我觉得，孩子去美国这样一种状态，等于就是放不管了，放弃了。我们今天举这个例子，这孩子是就像那个钟似的来回摆，这是缺点错误是吧？那我们呢？要不然第一个方法就是对立，就像你是吧？不让玩，吵闹是吧？就是这样，这两个巴掌，你往这边来，他往这边去，他所有喜欢的，他高兴的，他愿意的，你全部都否认，这是出现冲突，跟孩子关系特别紧张。然后第二步呢，就像高峰昨天跟我说的，回工厂管工厂去了，我不管孩子，就不管了，就这么随便摆吧，你把这手拿下，倒是没冲突了。孩子问题解决了吗？没有，就跟您现在一样，我扔到美国去，反正你就摆去吧，你爱怎么着怎么着，跟我反，我眼不见心不烦。师父说最究竟的方法是应该跟孩子一起摆动，然后慢慢慢慢又没有冲突，
给他停下来。您看您现在第一阶段先是这样，第二阶段就这样甩给陈大会，甩给美国。你想让孩子有好前途，你痴心妄想根本就不可能，你必须跟他在一起共同进步，成为他的朋友，成为他的老师，做之君，做之亲，做之师。君亲师啊，君就是孩子的领导，亲人就是在生活上要照顾他，师就是要给他讲道理。你这三个责任一下全扔了，你也不领导了，你生活上也不照顾他了，你拿什么凝练感情啊？他在病的时候谁照顾他？对呀、啊，他最困难的时候，他最委屈的时候，跟谁说呀？做之君，做之亲，做之师。师呢？他不明白的问题，他问谁去？不是师父在讲经说吗？每一个父母都是三个角色，知就是孩子，做之君，做他的君，做他的亲，做他的师。你不能把孩子放给别人。你得自己教他，而且你教他的过程本身也在成就你自己。没有了学生，还有老师吗？师教学相长，对不对？老师怎么提高啊？老师通过学生提高，学生靠老师教，老师靠学生帮。你这么好的一个教学关系，你给破坏了。其实孩子每一次出现问题，都对家长是个考验。那我跟那花姨讲，就是我那儿子也是，他妈就跟您一样，也特别严格。哎呦，我说每一分钟每一分钟的数啊，说他，你知道吗？就有些时候我在旁边听着，我都觉得有压力，你知道吗？特别严格，就跟活孩子似的，一丝不苟。什么就是就特别像，就是什么这茶杯垫儿啊。哎，什么餐巾纸啊，还什么杯子，特别严格，没不是不能严格也不行，操心啊，放不下，那孩子老有压力，就特烦他妈，就和我们香港佛陀教育协会很多人烦胡居士似的，最好您今天别来，今天一过来就和放了假似的，哎，就是这样，那个。然后那个，你看他们这一笑，就说明这是对。然后呢，然后我的儿子特别沮丧，跟我说：“我不愿意跟妈在一起，我跟妈在一起我就有压力，我特愿意跟您在一起。这是矛盾呐，那就开始了。怎么教育啊？我先给花姨讲，花姨也觉得这故事特好。”我儿子，咱不说妈好不好？来，过来，拉开这抽屉，他拉开，什么呀？袜子，谁给你叠那么整？他妈就跟花似的，特认真，放那个衣服啊，放东西，仔细极了，袜子整整齐齐的，冬天的袜子摆出来，十月份，知道这是谁给你摆的吗？妈，那下面那抽屉。花一打开，内衣内裤，整齐吗？整齐。你叠的吗？不是，谁呀、啊？妈。再抬头看，看着衣柜，几件毛衣啊？三件，啊，灰的、蓝的、黑的，啊，谁给买的？妈。谁给挂出来的？妈。夏天衣服呢？不知道。看看底下的塑料盒，看看，打开，你看，打开，整整齐齐。躺得平平整整的，夏天的 T 恤，爸别说了，爸别说了，我知道，该干什么学习去。然后我说别着急，每天早上咱们在车上吃饭，豆浆上车就能喝，不冷不热。谁帮你对的？谁呀、啊？妈。你每天晚上十点钟上房睡觉，上楼睡觉去，谁帮你收拾书包知道吗？你看看你的铅笔盒，啊，你知道你的橡皮没有了吗？
你知道你的半那个这个圆规没有铅笔吗？啊，你知道你的三角音缺坏了吗？全是妈妈在你睡觉以后帮你准备好的，对吧？妈妈有问题，今天不谈妈妈问题，现在咱们先谈谈你妈对你的爱。在这个爱的前提下，妈妈这个问题能不能包容？能，眼泪就下来了，再也不敢跟我说他妈管得严，说什么呀说？对不对？你妈妈对你，就根本就不用跟你描述她对你有多操心，她挂在嘴皮子上了吗？对不对？你要每门都考80，你要是在学校作业没有错误，你上课认真听讲，老师写的评语有没这些问题，那你妈最高兴了。那不是不行吗？你妈不说你，对不对？我就说那佛说了，在世的时候说布施，哎，你想让你妈活长吗？想，那你就让你妈高兴。没听说一个成天生气的人活的时间长，你听说过吗？没听说过。完了，那你妈怎么高兴啊？妈妈高兴跟你有关系吗？有。怎么？我就问你，有什么关系？你说说。怎么你做你妈妈就高兴？怎么你做了你妈妈就不高兴？我的学习成绩好，我这是不是无微不至？是，无微就是让所有跟你在一起人不感到紧张，不感觉到有压力，不感觉到操心，这叫无微不至。你无微不至，儿子，你得到什么呀？我得到健康，就在你手边。你想不想要健康？我想。健康是吃 VC 吗？健康是锻炼身体吗？不是，健康是无微不至，你才健康。你身边就有无微不至的对象，让你妈妈为你的学习不忧虑，为你的德行不忧虑，你就在搞无微不至。搞完无微不至，你就身体健康，而且你这种无微不至让你妈妈不忧虑、不恐惧，心里特踏实、特安详，你妈妈就活得长。这就是净空爷爷说的自利利他，自己成就了，妈妈也成就。你自己不成就，你把妈妈也拉回来。那你看你自己不行，德行不行，学习不行，妈妈天天操心，结果你堕落了，你妈也完了。这个就在你手上，何去何从？那爸爸给你讲过这句话，走哪个方向，你来定。啊，我说你是聪明人，能干啥事吗？我就跟花友拉着家走一圈，点点滴滴都是妈妈对他的关心，那这举不胜举啊。那你胡老师，你得做个有心人，对不对？你就拉着他走这一圈啊。我打开那水果柜看看，都什么水果？西柚。为什么西柚？我爸爸爱吃西柚吗？不知道。咱家谁爱吃西柚？我。你爱吃西柚，咱家就没吃过别的水果。说什么呀？说，对吧？就是要这样教育，让他自己觉得良知比知识重要。要启发孩子的良知，你把他扔走了。你谁来启发？谁有这种爱心来启发他？谁有这种时间来启发？再有，谁有这种机会来启发他？我们拿什么去？美国那个夫妇，人家收钱，你在我们家，你只要不死不病就完了，剩下跟我有什么关系啊？对不对？所以像这种教育，你除非家庭有啊，因为爱在家庭啊，爱的教育是最好的教育。而且不要批评，不要惩罚，不要限制，要感化。你家都没了，拿什么去感化他？因为不是家的地方就没有爱的地方，没有爱你拿什么来感化他？你除非那就是钱了，那就是物质了，对不对？这东西能感化了人吗？感化不了。所以强烈的建议，不把孩子扔出去跟父母争，再苦的环境一起面对。这登山则情满于山，你登上这个山，你的感情才在山上，对不对？你光看照片能行吗？你跟孩子在一起，你才能够教育他，你才能够凝练感情，他才跟你有感情基础，你怎么说他都能听。而且就你看，我一到我儿子哗的一关抽屉，到他的房间，这个动作你能看得出来吗？你给他扔到美国 homestay， 那我马上就觉得肯定是有秘密要藏着隐藏我。什么秘密啊？那不就是手机吗？扔在这里，
然后他们同学之间互相聊天，他不愿意让我看，肯定谈着两个女孩子什么丑啊什么漂亮，对吧？哎，我觉得我胡老人有问题，我儿子的知心话不敢跟我说，不愿意跟我说，这就得检讨自己，为什么不跟我说？跟我说怎么了？肯定，要不然我就讽刺人家，要不然就是对人家不认真。我们对孩子就两条，我们给了钱就行了。这一般老板就这样，赎罪心理是吧？我这一生没管了你，啊，我成天外边花天酒地应酬，啊，跟客户在一起，是不是？哎，我净干了我想干的事儿，教育孩子多苦啊，多闷呐、啊。怎么办？30万一年给你送个国际学校吧，啊，自助餐20个菜。对不对？每年出国旅游一趟，觉得好像自己内心稍微平静一些。我花钱了，最好的学校30万一年，不就这个吗？自己心里平衡了。要不然拉到身边就对立，对立最后你也不愿意生活在对立的环境，他也不愿意生活在，分手了，就像这样扔到美国去了。你儿子跟你离开的时候有依依不舍的这种情景吗？哎呀，这样子不是呗。我来香港我儿子掉眼泪，你是13岁了，早点回来吧。你看13岁这就 OK 了。我这次来香港，我礼拜一早上送完他送到学校，我说爸爸今天就回去香港看爷爷，这个一礼拜该怎么做你知道不知道？我知道爸，你放心吧，早点回来，挺难过的。你看大小伙子13岁你还那么难过是吧？ 你有这种感情你就心里就有安全，他肯定听我的，你知道。所以 你看他在家庭教室来，他在那看电视坐着，必须得站起来给老师鞠躬，老师好。你这个孩子你给扔出去，谁教他这个习惯啊？早上起来上车，的司机师傅在外面等他，必须见司机师傅鞠个躬，小崔叔叔好，这都得教啊，谁教他呀？你说可惜，这一天一天每一天都是教育机会啊。所以我觉得你应该把儿子请回来，好好的跟你们身边，请回来不是批评他啊，请回来跟他在一起，随着他，他没什么坏习气，他比你做的好的多得多，明白吗？因为什么？看你儿子批评过你吗？你看他最难过就是说，妈，我想找个学校学点数学，学点英语，什么学校都行。这孩子多好，这多懂事是吧？我不要不难为你，您只要能给我找一学数学、学英语、学语文的，啊，吃素的。在家多方便，带个便当哈，送到学校，还来得及。11岁，再过2年就吹了。而且也不要特别悲观，因为这样的这种孩子，包括高红的女儿，他们这种孩子都是极聪明、极有能力，因为他在逆境中成长。在挫折中成长，在爸爸妈妈的这种鼓励给他多少，他们一定比那个顺境的孩子，你知道吧？因为真的，人孟子说的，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天底下的孩子的辛苦，没有比高红的女儿心更忙的，没有比你儿子更忙的。你说这么喜欢佛法，这么喜欢净空爷爷。是吧？我这么支持我爸，我为我爸念佛，我来到香港，是吧？我为了我爸不住监狱，我坚持去上学。你说最后爸爸妈妈对他这样，他还是不离不弃的，他心多苦啊！那孩子成就了，那个不懂事的家庭特别顺利，那个你还别说，真的就不如你们这些孩子懂事。他经过摔打啊，这一脚踹下去，这开什么玩笑？谁有这种经验？是吧？他要把这段宝贵的教育经历要给他发挥出来啊。其实就我们做错了，我们要检讨啊。你看我每天早上起来送孩子1个小时，6点半从家出发，7点半到学校，
我们学校在西城区，家住在朝阳，那一个小时就给孩子讲故事。那天我跟胡阿姨说讲故事，那孩子大冬天呢，6点半从床上提了起来，刷了牙，洗了眼，换了衣服上车，他不愿意说话，谁愿意说话？困困扎扎的，上来就跟人讲《弟子规》啊，就跟人讲宋朝、唐朝、汉朝的，没那心，是吧？就绝对让人缓一缓。人家不愿意说话，坐在车上那打瞌睡，腾挺冷的，北京冬天，开着暖气，盖个毛铺个毛巾被，还得缓一缓，是吧？开了，这儿子今天还想听故事吗？不想听了。不想听，那不多遗憾啊，对不对？你这是一个小时传统文化呀，对啊，不想听，想听点什么？什么都不想听。爸爸这手机里边有几条公司的业务短信，你想看看吧？那行，他觉得这是真事儿，对吧？那这他有些时候不爱听那些故事，那就别不着面，他特想听听您是怎么回事。那你就用你的故事来讲给他听了，你的故事也是佛法呀，也是弟子规呀，对吧？你就把你的生活当中的上班啊，跟别人相处啊，发生的问题，像高鸿祯这多好的教材，这么多的公司，这么一个公司每天不知道发生多少事情，各个部门是不是、啊、有顺利的，有不顺利的，有财务的，有销售的，有产品质量，有安装的，哪一条拿出来都能告诉孩子学习一定要认真儿子，要关注细节，99+1=0，对吧？你把他轰走了，你的生活就不是他的生活了，你生活所得的所有的教训他都吸取不了，没什么说的。然后帮人助念了，助念过，助念挺成功，身体柔软，人家给我们写的那个感谢的那个短信，他那天早上起来也是不愿意的，我说昨天你干嘛去了？我说帮人助念去了。什么叫助念啊？好了，今天在这不讲弟子规，跟你讲讲什么叫助念。这佛门当中的一个，是吧？送人超度人的一个，帮助人临终的时候就最好吧？你怎么说的呀？这95岁他昏了，他还能听吗？这一个小时在车上就给他讲助念的过程，然后最后再看人家给我们发来感恩的那个短信。那你这个做这个好事有什么好报啊？第一，功德回向给净空爷爷，是他老人家教的，回向给他老人家那又怎么样？他活的时间长了。第二，我回向给你呀、啊，回向给我们，以后你福高福大呀，你爸爸救过人呢、啊，对不对？你爸爸送一人去西方当佛呀、啊，那你还得了。那以后你这种机会多多的去。我说我这种机会多，你也得争气呀、啊，对不对？我这福挺大的。我说跟你讲，那杯丁嘉丽老师那个微信圈，我说一个人得有杯子，杯子有一个体量。我说爸爸这水挺多，修的福挺大，您这杯子太小，装不进去，您不是法器。那我这杯子怎么才能大？心量要大。心量就是那杯子的大小，水呢就是我和你共同修的这个福，同时缺点就是杯子上的漏洞，你要把它堵住，否则的话水倒再多它都漏掉了。佛说缺点是漏，就讲的这个例子，所有的福都漏，所以你看咱们得一块干。第一，你扩大心量，这个爸爸帮不了你，你过来，那水我可以帮你修，缺点也得你自己改，对不对？我所谓家和万事兴，就这意思。哎，我说我修了那么多福，我往你的杯子里倒，结果你就是一个小乒乓球那么大的地方，你给我往哪儿放？那剩下的水，我剩下只能给别人了。哟，那不行，我的杯子大了。那我怎么才能心量大？我说首先给爸爸妈妈的孝敬，爸爸妈妈是最锻炼你心量的第一。我家里的阿姨你叫，你看那老师来了。学习完老师走，你在干嘛？你站起来了吗？没站起来。不恭敬老师，这人有什么福啊？打那以后，再送老师就站起来了，他自己就懂道理了，对吧？你这不是，而且
我们公司所有的财务情况都跟儿子说，我就不跟你讲数学讲英语，我就跟你讲我的困难。他知道爸爸有多不容易。你像这个王会长，他那多难啊，上市公司弄这一摊子多不容易，就得让孩子知道吃了饭咱不聊别的，就聊爸爸妈妈面前存在的问题。你别把他当孩子，你就把他当大人，家庭里成员，他自己就是认真了。给你请家教，请个钢琴老师，一小时150块钱，容易吗？儿子怎么来的这钱？打网球这钱300块钱一小时，连租场地再叫请教练，2个小时600块钱，这6块钱怎么来的？你知道吗？哎呦，那咱家没事了，钱够吧？我这还有8000块钱，你拿去用呢，给个红包。像这种教育，离开你绝对得不到，所以得节约儿子，一定要算账过日子，这可不能玩250，想怎么着怎么着。完了以后家里的 WiFi 再也没开过，到晚上睡觉了该关 WiFi 要交钱的，你知道吧？知道吗？我爸关 WiFi 了，上午睡觉了，快点，你跑2步啊，你都花钱的。我儿子就是好，从这儿走到这儿关 WiFi， 这都能花几个钱啊？你就快点吧，你关了吧。啊，从卫生间一出来就关灯，自来水。多少人不怎么关灯啊？送得上的司机送着，你熄火啊，别浪费油，等我爸我送进去回来您再熄火，他就会教司机。那下去阿姨到地下室去拿衣服啊收拾东西，那厨房就不关灯了，他就去关灯，就知道一定要关灯，节约电，这电没人用，这是造业，下辈子还当阿姨。你收点福啊！你这些离开家庭都是教不了的。啊，所以命运掌握在大人身上。绝对的，所以你一定要知道，跟孩子心在一起是特别的乐。对他提那些问题，我那天跟华姨讲，什么叫他？爸，你看什么报纸呢？有些时候他玩游戏啊，我在他旁边。爸，你干你的事儿去吧。怎么了？你玩游戏，你玩你的呗。你在这儿，我不踏实。我说你怎么不踏实？你怕我说你吗？我不是，因为他老激动，他玩这兴奋，是吧？他手舞足蹈的，脚也勾着，手也勾着。特紧张，然后我就在他旁边跟他在，有些时候我不愿意看到那场面，我就回避。你跟人孩子说好2小时，人家玩这2小时，你能说什么呀？人家该玩的事都完了，人家玩，但是也不愿意看到他那么紧张，对吧？那怎么劝呢？我那天跟那阿姨说，那阿姨任阿姨做饭的，我说你这个买猪肉啊，家里买猪肉，因为我们家不吃素，我们家两种制度，我是吃素，他们不吃素。我说你买肉的时候，有这个，你要猪杀的时候它很紧张，它分泌出很多毒素，所以猪呢杀完之后它有一个降酸过程，要把身体那个毒素排出来，叫降酸。给它降下去，这个降酸一公斤的猪肉，一斤的猪肉降酸费用4块，很贵的，得把这毒素排出来。降酸怎么造成的呢？这酸怎么着呢？就杀的时候紧张。然后我就跟阿姨说，我说你买猪肉有两种价格的猪肉，对吧？我现在没了，因为现在超市不允许卖那个不降酸的猪肉。不降酸的猪肉我们尝不出来，但是确确实实有毒素，杀的时候紧张分泌出来的，所以降酸的猪肉贵，不降酸的猪肉便宜。我就让阿姨跟儿子讲，我说你看你那么紧张，是吧？就跟那杀猪之前似的，里边全是酸，咱当然不吃你了，是吧？但是这酸可都留在你身体里。怎么出得来呢？
一旦分泌出来，怎么从身体排出来呢？我兴奋的，我兴奋一点。所以佛为什么说让我不能兴奋？一样的，佛法是利益的。前面这他就说，这佛这个不让干，那个高兴也不行，兴奋也不行，生气也不行，为什么呀？我说你说为什么？你看看那猪，那都是着急生气，最后给排酸，全留在身体里头。我这不是我说，你问问人阿姨啊，她买肉的时候就两个价格，酱酸猪肉一个价格，味酱酸猪肉是另外一个价格。国家是不允许卖味酱酸，现在因为它图便宜老百姓啊，吃那味酱酸的，是吧？哎，我就说孩子这么宝贵的时间，这么好的孩子不能甩给别人，为了他，你的爱心在哪里呢？我为了你我得学习。我那天跟华爷讲，他就不看报纸吗？他玩游戏，他不是他特紧张，我就讲这个酱酸，说你这哪知道这些事儿，看报纸看书呗，对不对？你看的什么报纸都参考消息啊？什么叫参考？您说什么叫参考？回答不上来，在座诸位没一个能回答上来。参考什么意思？参考什么意思？我也不知道啊，对吧？那一般家长怎么对待孩子？行，你把学习搞好，人这管上，你净是想的不该想的事儿，就给他否了。哎，我说儿子，真是啊，我还真的不知道，看了这么多年参考消息，我真的不知道参考两个字什么意思。我说你等着，因为他是在学习的中间出来休息，喝点水啊，玩会儿游戏机，接着再学习去。然后等他再学习的时候，我就上楼去真查字典，查词典，查到参，找到考，把那字抄下来。等他再学习出来的时候，儿子，给你查到参考什么意思。参照他人他事，考察自己的问题，利用别人的事情和别人的事儿来考虑自己的问题，这叫参考。哦，所以说参考消息没有自己的事儿，哦，对，全是外国的事儿。利用他人他事，全是他人说我们中国，他事儿来描述我们中国。所以参考消息，我才明白参考消息为什么没有中国人登的消息，全都是法新社呀、美联社呀，是利用参照他人他事来考虑自己的问题，那可不就是他人他事，不是你中国自己发表的。所以参考消息没有一条国内消息。我到今天60岁，我才知道哦，是这么个意思。所以参考消息没有中国人，没有中国人的消息，全是外国人的消息。那你不得感谢儿子，他不提这个问题，你到今天也没不明白。而且你这样一种认真的态度，就会感染他。爸爸一丝不苟，把数学能给你做好了啊，这个语文也是这样，就在那生活当中，是吧？我说济公爷爷说了，就每天认识一个字，一年就365，10年就3650，你就是汉学专家了，不要放弃这些机会。济公爷爷说了，学到老学不了，活到老学到了，活到老学到老学不了。这他小想法别那么认真了，就我就这么随便一问。我说你这随便一问，我不知道，我得就要表法，实际上可以不查，对不对？查这玩意儿有什么用啊？但是当他的面儿，你得解决他的问题，而且你这样一做的话，他就知道哦，这个爸爸是非常认真的一个人，非常较劲的一个人。较劲尚且不能成功，不较劲就更不能成功。啊，是这样的。所以你好多这种事情就是要需要跟孩子在一起。那个就是像做母亲就总是想教他，但是有时候你教多了，或者是说没有等他走到要跌倒的时候你再去教他，没求你教他的时候他就不愿意听，对，就不能教，那是你的意思，不是缘分的意思，要随缘。
你儿子问你参考了，那就查参考。你不问，你不跟查参考，那查得过来吗？七千多个汉字，对吧？哎，他就会问你什么叫知识产权，因为你给他讲官司的事了，是吧？商标的事，什么叫商标？这个时候是你就是要解决他问题了。人家根本就没问你什么叫同一首歌，你跟他讲这干什么？那是你想让他知道，坚决不干这事儿，坚决不干这事儿。完全根据跟他在一起生活，生活会给你有很多提示，那是他最需要的。嗯，我说是我们在强逼给他。啊，他十三岁，他性成熟了，他有一天裤衩湿的，早上起来，爸爸怎么是湿的呀？他不知道啊，这遗精啊，小孩儿十三岁啊，这男孩儿，那这个时候你就不能回避，那妈妈不能跟他说这些事儿啊。他妈发现就得我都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对吧？咱们小时候没受过这教育，赶快找人大夫上网查查，这个跟孩子正面解释，这是一种什么样的生理现象啊？这是一种性成熟，性是怎么回事？学校也讲过，就是得这样把变成的孩子，这你不能说这什么东西？这怎么说呀？这个对吧？算了吧，再说吧，就不能凑合，一定要教。这种现象的出现，就是在告诉我们家长。他现在需要上这一课，所以佛在世的时候说，凡是你不能接受都是你必须学习的。这话说的多绝对，凡是你不能接受的都是你必须要学习的啊！所以你千万不要有自己的意思，我觉得该给孩子教这个，我觉得该给孩子教那个。他会跟同学打架，那天我们的儿子那老师啊打电话说对老人不尊重，对老人不尊重，可能是开玩笑当中说，就是可能对人老婆不恭敬，他姥姥特别生气，就到学校找到学校来，就投诉，啊，对人家不礼貌。然后我就问你啊，我就回来就问他呀，我说今天有这么一件事儿是不是？他说他姥姥找我来了，我说你姥姥说什么？他说你也有姥姥。对不对？人要这么说你姥姥呢，你会高兴吗？我说你觉得人家姥姥说的对吗？他说对。我说你为什么这样？你为什么这样对待人家姥姥说这种话？他说什么话呢？就是说，他说你要再怎么着，我就告诉我姥姥。你姥姥来又怎么样？反正就是特别对人长辈不恭敬。怎么回事？跑步他个儿高，从后边赶上这胳膊肘他没看见呢，咣当背人孩子，给人孩子背一跟头。那孩子起来就不干了，就说他故意撞他，其实他没看见，他说他没看见，就这种事情。那他就老师也给家长打电话了，人家姥姥也找他来了，对吧？我就领着你咱们一块儿去找人姥姥道歉，我见人姥姥先给人鞠个躬。这多好的机会，有错能改归于无啊！唐寅是曾一公儿子不说了，对不对？哎，说那咱要没错，你就学习呗，有则改，无加警呗，对不对？就提高自己的警觉，以后不能犯这错误啊，这也是好事啊！有错承认不就完了吗？弟子规上说过能改过，我说你还陪着我去，我说那怎么办？我这没教好啊，我这有责任呢，对吧？我爷爷说了，说儿子是复印件，爸爸是原件，复印件出问题那是原件有问题，不能光说你不好，对吧？那净空法师说，父母是原件，家庭是复印机，孩子是复印件，复印件出了问题，你能老骂是复印件吗？得找原件的问题啊，就是你要想让孩子做到啊，过能改归于无。唐寅是曾一公，你要做到，确确实实孩子对人老人不尊重是我的问题，这还有什么说的？那正好是利用这个自己发现自己的问题，就多圆满，自己没有教好孩子，同时带着孩子去跟人承认，学会承认错误，就忏悔呗。从小就得把自己放谦虚，从小就得认为自己不行，我们却天天都在犯错误，这很正常，儿子，就和我们每天要吃喝拉撒睡一样。每天都有错误，每天都要改正错误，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个别现象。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过而能改，善莫大焉。什么是最大的善？
他老说我没钱我怎么修书，我没钱我怎么不说，我不用，最大的善爷爷说了改过。你有没有过错？有过错，有过错恭喜你可以修善，改过是最大的善，善莫大焉，没有比改过更大的善了。改过不用求人的，就求自己就行了，对不对？你要想做义工你还得求人寺院呢，人家有没有这个事儿呢？人让不让你去啊？你改过你谁都不求，干嘛不干这最便宜的事儿？自己就能做自己的主。我说关键是错和对，这个标准你得有，这就是弟子规。尽管他很枯燥，尽管他觉得你觉得好像跟你生活没什么关系，你真要背下来。所以我们俩每天上学都得念一段弟子规，念一段弟子规，然后呢就经常在生活当中用弟子规来诊断自己的生活。啊，事虽小勿擅为，苟擅为子道亏。啊，兄弟睦孝在中，是不是？那就是那经常会有这种现象啊，妈妈跟人闹点意见啊，我跟人闹点意见啊，那就讲这些故事。他特别需要，这是生活。这都是你亲身的经历，他觉得他特爱听这种故事，他觉得是真实。你老给他讲什么汉朝的、什么孔子春秋的，他觉得这东西对我太远了。不是不能听啊，反正就是当故事听。谁见着孔子了？你们见着了吗？对不对？孙悟空爷爷我都多少年没见了，你老跟我说他怎么怎么棒，对不对？他就想听听你的生活。我们公司有个小伙子特别好，修炉子。我们公司还有一个居士，小年轻姑娘，这俩人相爱了，相爱完了以后呢，这又要结婚，结果这女孩呢，她妈妈是居士，虔诚的佛教徒，也学老法师的光盘，所以她把她女儿送到我们这儿来工作，你知道吧？最后呢，我今天快到冬天了，修炉子，我说我们一块聚个会吧，请大家吃顿饭，做个动员，天凉了该修炉子，今天很辛苦，给大家鼓鼓劲儿。那小伙子坐那愁眉不脸的，低大着头。我说怎么了？别人怎么？哎呀，失恋了。我说挺好的嘛，找了一个佛弟子，是不是？这东北人，你们都是老乡。我说他妈不同意。我说为什么不同意啊？他说那个说八字不合。算命的跟他们家看的八字不合，他妈妈特信这个，女方的妈妈特信这个。那印光大师跟咱老和尚都说过这个，不，这学佛还能算命呢？那你是信佛还是信这个？不能啊，知道吧？然后这是我给我儿子上班上学的路上讲的故事，对吧？昨天晚上你干嘛去了？爸那么晚才回来？昨天晚上跟员工喝酒去了，给他们鼓劲儿。他们要修炉子了，快到冬天了，啊！我说我这个，然后呢，上车不是有短信吗？最后那女孩她。就我们吃饭的时候，我说你给他妈打电话，就说胡总要跟他讲话，特高兴。哦，你能把我说说？他说你让他家娶媳妇儿啊？哎，他不得了了。我说我试试吧啊，我说不一定听我的。然后我就给他拨过去了，他就拨过去了。手机上的名字都叫老婆，你呀，那多感情多深呢，对吧？你也帮他呀。这时候你给他讲弟子规，他哪听进去呢？对不对？那小伙子要结婚，我说胡导，你说哎呀，胡总啊，不好意思，那什么事儿啊？我就给他讲印光大师的开示，老和尚讲解为什么学佛人不能算命。我说你做你妈妈的工作啊，这学佛人要做好榜样，怎么还能算命呢？你找谁都可以，但你不能通过算命来决定你们俩是不是好，得按照弟子规啊。这孩子诚实，我条条都做到弟子规了，我觉得就挺合适。啊，他也想跟他结婚，就是他妈老拦着他，然后他就回去说：“胡总说，算命是邪门歪道，是外道，啊，是佛弟子不能算命，是不是？这谁说的？胡老师，让他发个短信来，我就给他发个短信。”然后他妈就同意了，那胡老林这大德说的就这样，胡老林这大德说的就这样。
成人之美嘛，嗯，成人之美人，然后人就发个短信来了，你在车上就给儿子一讲，算命，啊，人家员工要结婚，找对象，妈妈不同意，这他可感兴趣，你知道吧？哎，你老给他讲那个他不爱听的故事，啊，就这个，这不都是在宣传说谎吗？对不对？他久而久之知道，哦，不能算命，为什么呀？宁由我造。心想事成，师父说，净空爷爷说，命怎么来的？命是你心里，你光算能算得出来吗？对不对？改造命运，心想事成，净空爷爷说的了凡四训，心决定你的命运，不是金木水火土，也不是你的生日，也不是你的八字，那是什么呀？爸，心呢？什么心呢？好心好命，坏心坏命，我儿子，这有什么说呢？这是佛的教育啊。而且我说妈妈几十年的老修学佛，最后不相信了，心外求法，认为自己的命运是自己的生日决定的，自己的八字决定的。我说你儿子，你觉得这样做对吗？他不对，是不是给人留坏榜样？是，这种佛谁还敢学？没人敢学。那爸，你救了他了？我说是，他不落地狱了吧？我说可能不行。哎呀，爸，你又救人一命啊！我说你就是特别幽默，就聊天是吧？那其实这是家长跟孩子在一起最重要的内容。你说哪一点不是佛法？就师父讲，这生活哪一点不是？就随随便便念了这点东西。你说我们今天快十一月了，战前动员大家今天修炉子，很辛苦，是吧？就在饭桌上，我说这个怎么样的婚事，我们的红包都准备好了，一起了，就沮丧。妈妈靠算命说他俩八字不合不同意，这不就是宣传佛法的事吗？对不对？您还看了吗？老和尚好几十年的书，对不对？心想事成。那久而久之，孩子是在生活当中学习佛法，啊，所以一定不能放弃，不能嫌孩子烦。那孩子既然他。你得想着办法，就让他你啊，那读报纸不愿意，那读书不愿意，那咱给你看看手机信息。昨天爸爸一个事儿，是吧？好啊，那爸爸现在公司挺紧张，为什么紧张啊？这才感兴趣。我说手机报，北京已经规定了，只要这个雾霾 PM2.5 红色警报就单双日，单双号啊，车子啊，50%不能开啊。我说为什么有雾霾？我说爷爷说雾霾都是鬼魂。他说鬼魂什么意思？爷爷说一年堕胎5000万，2年就1亿。一年堕胎的数量相当于整个二次大战死亡总人数。这些人游魂不散，就浮在天空。伺机作乱呗，是吧？等了机会就跟人捣乱。你看，那他们北京规定雾霾，小学生都不上课了，中小学生在家通过网络，他这是他最感兴趣、最高兴。叭，哎呦，嘿好，可以不上课。什么时候红色警报啊？大哥，他不想上课，他起码可不用早起了呗，多睡会儿。我这不是什么好事，儿子，这 PM2.5 那么高。他就问 PM2.5 是什么，我就说爷爷是怎么解释，哎呦，他就乐不起来了。那一年5000万，这游魂不散，就变成这东西在天上。你看，就是我觉得还是应该把孩子接回来，跟师兄在一起。你要有这种勇气，这是成就。你千万不要认为你这个沟里绕过去了，你就能成就了。你知道吗？不可能的，这就是对你这一生当中，你的一生当中，这是一个考题。你考过了，你就成就了；你考不过，你绕过去，你等于没补上这门课。所以不要躲避生活，要勇敢的生活，要勇敢的面对一切。大不了就失败，失败也是成功，失败就是成功。每一次人说这个。有人问紫柏大师说，既然众生无始以来就有无明，
是吧？无始无明嘛，对吧？那既然无始无明，就说明那第一尊佛是谁教的呢？大家刚开始来的时候都是众生，那第一尊佛怎么出现的呢？没有一个人说来的就是佛的，都是从众生变来的。那我们今天受教育啊，我们有佛啊，留了经典，我们觉悟了，我们从众生变成了佛。那第一个众生变成佛，他是怎么变的呢？有人问紫柏大师，紫柏大师举了一个例子，他说就像我们在这地球上啊，如果我们仔细的观察，我们做个有心人，每天太阳从东边出来，从西边落下，从这边出来，从那边落下，是不是久而久之你就知道太阳从这边升起来，然后我们给它一个名字叫东，它是不是每天从这边落下去？你观察吧，一天说明不了问题，两天，两天不行，三天，一个月总行了吧？哎，你摸了规律了，哦，太阳从这出，从这落，然后我再给它一个名字，这叫东，这叫西，那这不就是太阳从东边升起，从西边落下？这个理论怎么建立起来的呢？观察，总结出来的，生活带来的。你不生活在地球上，你怎么知道它从东边升起，从西边落下？最后你怎么把这道理教给你儿子呢？那都是世世代代传下来的。你就不用看，我就生下这黑天，我得跟你说，儿子，明天从这儿出太阳，东边，明天从这儿落太阳，那这经验嘛，总结出来的。那第一尊佛是怎么成的呢？地观生老病死，观察人生老病死觉悟的。换句话说，没有生老病死就没有佛。哎，紫柏大师云，第一尊佛他应该是地观生老病死，总结出出世，太苦了，肯定有另外一个世界可以不这样，到底为什么要生老病死，他琢磨最后就开悟了。第一尊佛是怎么成？那这对我们很大的启发呀！你把生活都扔了，你怎么看到从东边升起，从西边落下？你把生老病死的这种生灭世界给扔掉了，我们现实世界扔掉了，你怎么总结出佛法来？所以这是真的啊！所以我们就一定要亲近生活啊，一定要亲近这些困难和障碍，而且这困难和障碍都是来成就。要这种不能回避，不能躲，躲你躲过老师去了，你躲过机会去了，对吧？你说我，你不详细的观察生老病死，你就没有佛法；你不详细的观察日落日出，你就不知道东升西落。你到哪去掌握这些知识去？对，要做生活的强者，你强了，孩子才强。啊，你可千万不要认为自己，要不然我们就。自己人为加以很多干预，要不然我就自己人为的甩开，这都不可取。人为的干预这样是吧？哎，人为甩开就这样，就要跟着他走，不跟孩子一起成长，一起摔跟头，一起失败，才能行。那你这样的话，你跟孩子的感情才深，你才能真正的帮到他。你说哪个教练员能跟运动员分开啊？说都要被你扔到美国去训练了，你说中国教练员在中国待着，那这不可能啊，这个对不对？所以一定，这是你生活的一部分。换句话说，实际上来，咱们就讲到究竟处，这就是你的业障，讨债的啊，他就是要成就你，是吧？你上辈子对他好，这个在帮你，希望给你当增上缘。你上辈子不好，他来成逆增上缘。你把这账一定要还了，你才走得了。敦伦尽分，说好听叫敦伦尽分，实际上说难听就是还账。欠人一屁股账，你走得了吗？你根本走不了。还了他，把从哪两方面还？一个是伦，一个是分。伦和分就是牵扯，就纠葛呀，生生世世缠在一起。就你们家这几个人，上辈子对他好了，这辈子来报你；上辈子对他来不好，这辈子来折腾你。不就这个吗？那你就是你儿子冤亲债主，你就是来害你儿子，肯定你儿子上辈子对你不好，对不对？这辈子你看你这么折腾的，那么好的一孩子，最后空到美国吃素，是吧？你要真的是这样，然后我老给他们讲那金山活佛那故事，
真的是那样啊。有一个姓董的那个警察局局长，特别讨厌佛法，就认为佛是迷信，瞎说八道，什么呀？这脏和尚乱，金山活佛又特脏，一年四季就这一身衣服。这女儿也是得一个大脖子病，底下是大肿瘤。完了以后呢，中外西医全中西医生看了不好，最后他女儿听说以后叫金山活佛。在上海，在江苏金山县，完了以后求他爸，他爸是我求求你了，你呢认识人啊，把金山活佛请来给我看看病。他爸就训他，迷信那个什么，这是出家的和尚能看病吗？别捣乱了你。就又过了一段时间，儿子那女儿实在是不行，他就那么1000斤，爱得不得了。然后他爸一看，得了，那死马当活马医呗，对不对？女儿有这个最后的要求，我就求着你爸，他来了我就治不好，我死了我都认。他爸就舍得面子，找了一个大，也是一个大副长者，就大买卖人，上市公司的经理还是什么，认识这个金山活佛，就请来了。金山活佛还没走到胡同呢，就下车了。三步一磕，五步一跪，哎呀，我的亲娘啊！然后就往人家走，哎呀，我的亲娘啊！我终于找到你了，你就是观世音菩萨呀！上辈子你是我的亲娘啊！你说这个，这女孩一看着金山活佛，也素质不错呀，她病重得不得了，然后她就把小女孩就抱在腿上，她爸爸就更难受了。到底抱什么心呢？说你一个脏老头子，你抱着我姑娘就跟人摸呀，你就是我过去的母亲啊！哎，我终于见到你了，谢谢你啊！托观世音菩萨的福啊！就跟人讲，大剪刀蹭就一刀就扎你，这不是跟逗着玩吗？那小女孩半推半就的，还挺不好意思的，她这一剪刀就上来了，从剪不是说时迟那时快，从这个兜里头，从破棉袄里拿一把剪刀就扎到这个瘤子上。哗啦那血下，然后就抱着小女孩就嘬，从脖子上嘬出来那个水全咽到肚子里去。哎呀，这警察说，那小女孩要是昏过去了，疼的吓坏了，他就抱着嘬干净，哎，然后那个伤口抹点自己的唾沫呀，清点鼻涕。然后就是他说那得供养啊，这么大这把女儿又特感动啊，一看是谁能抱上那个亲呢、啊、全是脓啊，做就给做干净了。完了以后就我跟你为什么讲这个故事，就跟我儿子讲的故事，你不一定非得老讲这弟子规那么闷的是吧，这故事里面都有这些弟子规都有啊。然后那个说怎么办呢，说供养，说那什么，咱俩吃饭吧，吃饭吧，啊，各大居士们，特高兴啊，女儿也治了，哪儿去了？金山伯伯，没了，哎，找，怎么找着人了？跑厨房去了。他特别能吃，厨房有个泔水缸，家里剩菜剩饭，这个鱼骨头、虾皮都倒那里边了，他跟着吃那个，哗哗，吃完出来跟着吃，吃完，你们吃吧，你们吃吧。妈呀，这都一样的，惜福是吧，不要糟蹋粮食，其实这个跟你桌上东西没什么区别，不昨天还在桌上吗，今天不就到缸里去了吗，那有什么不一样的呀，对吧，咱们吃从一个地方来，咱拉都拉在一起，人都是平等的，对吧。然后人家那个人家讲，他不就在肚子吗，是吧，先说病治好了，然后自己吃一肚子泔水走了。给我儿子讲的故事，这是他有多少个问题吧？第一个，他怎么知道那就是他的妈妈？对不对？这是不是骗人？我不是骗人。我说儿子，你人没有死，人没有开始，也没有结束，生命是无限的。既然有无限次的生命，你就有无限次的机会跟众生接触。既然是无限，你怎么能说这个人没耽误你妈妈呢？那无限减一就是有限，对不对？
起码无限是什么意思？什么都是，机会是无限的呀。那他当你妈妈的机会怎么就没有了呢？那他不没当过你妈妈，说明这机会不是无限的。所以这肯定他当过他妈妈，啊。再一个，我说这个为什么这唾沫能治病？是吧？我说这实际上我说这个病，它的唾沫能治这个病，就是一种药，它有修行，它有功夫，就这么灵啊，这个佛就这么伟大，他就能把这个变成药来治的。到你这儿是一口痰，在人那儿就是灵丹妙药，这咱们就跟人差那么多。为什么？因为你的心不静，你的痰就不静，它就没那个药的作用。他的心静，他的痰就是药，就是灵丹妙药。他会问很多问题，很有意思，而他很多问题我也回答不上来，回答不上来没问题，记下来就承认，千万别糊弄人家。我确确实实不知道，我想想，我来看看，等我能回答的时候我再回答你。哎，他就觉得爸爸特别真实，特别谦虚，而且我经常鼓励他，我说我真得向你学习。因为有些时候他那个我们从小文化大革命啊，汉语拼音没怎么学会，有些字的发音是不准的啊，有些确实是好多好多，因为我们每天在车上讲很多故事，读文章的时候经常有一些把这字念白了念错了，他就会纠正你，纠正你以后就是谢谢儿子，你看跟你在一起那这学习有进步，你帮爸爸对吧，你这就不失啊，对不对？你就得承认自己不行，千万别糊弄他。我想不起来了，好多这种事情，好多这种事情，他在车上，他会这个，他会说，他会纠正我。所以，其实跟孩子在一起是很好的修行，那就是道场啊，那就是佛菩萨，别把这机会丢了。不要有太多自己的意思，随着他，你需要相信，就是在讲很深的理，这个就是我们讲真如，我们自己有真如，同时每一个众生也有真如，是不是？哎，那么每一个众生呢，他这个真如跟你这个真如又是一又不是一，啊，所以这个就很奇怪，正是因为它是一，对吧？你看我们这手跟着左手。右手跟左手是一吗？肯定不是的。但是它虽然不是一，但是它在一个身体上，对不对？它要完全不在一个身体上，左手疼，右手可就不知道了，对不对？正是因为在一个身体上，它疼我才知道。但是它要是，所以它正是因为它在一个身体上，我才知道它的感受。但要死一呢？它就是一。那我也没法帮他，对不对？他又是一又不是一，你看他是一吧，哎，他在一个身体上，你说他不是一吧，这是左这是右，所以他能存在感应。要不是一个身体谁感谁呀、啊、你在那边我在这边，咱俩一点联系没有，你疼你的呗，我不知道，这是绝对二会造成这种现象。那绝对一呢，左就是右，那就没有能帮和所帮，你就疼我右手，因为咱俩绝对一样，合在一起了，二而不二，不二而二，你跟孩子就是这个关系，你们俩绝对是一体的，你心浮气躁，那师父讲经，父母的心，孩子的身，父母心浮气躁，孩子一定不行。明白吗？啊，所以你跟孩子是二而不二，你们俩是不二的。你的起心动念，你不成就，你贪嗔痴慢，一定会影响他。不二啊，一体啊。但是呢，又二，二不二而二。你看左手右手，是吧？从身体上来看不二，从功能上来看，对不对？确确实实这是左手的用，那才能谈到帮啊。
咱俩绝对一谁帮谁呀、啊。正是因为咱俩是二，所以我才能帮你。我完全跟你一致了，我也帮不了你，对不对？我们跟孩子就是这个关系，二而不二，不二而二。你把孩子一冲走，等于你把右手就能冲走了，那你左手出了问题怎么办呢？谁帮着你左手解决啊？你明白这道理吗？那右手出了问题你怎么帮他呀？你也帮不了他了。这就是我们说的一荣俱荣，一损俱损啊。所以真如就这么大的妙用，它是一体的又不是一体的。正是因为一体的，所以它的感受跟你连在一起，你成了它就成了，你败了它就败了。正是因为不是一体，它才能帮到你，它给你出的所有的难题，出的所有的麻烦，都是在成就你的。结果你把这大夫给轰走了。那我们学佛就是要学这个理论，我们跟所有的众生都是这种关系，不二而二，二而不二。那好了，那今天你到底下去，对吧？今天这个售货员对你态度不好，对不对？给你一提的，哎，正是因为你心里有问题，你才能感应到他对你的问题。哎，你要拒绝了他，你怎么好？你就想这个例子，左手和右手，从体上看绝对是一，从功能上看绝对是二。正是因为二，我们才能帮助别人呢。要完全是一，谁帮谁是帮不了，对吧？这个意思，仔细体会。所以，真如非一非异，不是一体，也不是不是，也不是，也不是也不是异，也不是一。正是因为它不是一，众生有感，佛才能应。正是因为一，所以你敢，佛才知道。要好好学习啊，老法师讲的都是讲这些东西啊，要把这个理论用到实践当中来啊。啊，所以任何众生都不能拒绝，都是来成就你的，都是你一体的。啊，有些人可能是你的大脚拇指，有些人可能是你的耳朵，有些人可能是你的鼻子，甭管它是什么 ，whatever， 它是你身体的东西。他今天出了问题，你出了问题了，谁的问题啊？鼻子是你的，眼睛也是你的，那不就采取西医的方法吗？割了它吧，对不对？得癌症切了，没意思。那再往深了一步说，其实我们今天遇到的所有的人事物，为什么老和尚说从心理上要放去，跟一切人事物的对立呢？因为再往深了说，所有你今天碰到的人事物都是观世音菩萨的如来妙用，你怎么能拒绝他呢？他逗你呢，他游戏人生啊，他知道你今天有这个问题，所以他试验成这一个人。那我觉得我女儿是我生出来的呀，怎么就是观世音菩萨试验呢？您真没读懂啊。您知道我们这个人啊，不有物质有精神，物质我们叫做色，精神我们叫做心，色心二法。到了七地菩萨，色自在，他想变成什么色物质他就变成什么物质。到了九地菩萨，他心自在，他想出现一种什么样的心理现象，他就能出现一种什么心理现象。换句话说，到了九地菩萨，这种 自动制造出人有情，他能自动制造出山无情，他能示现成山河大地，他能示现成芸芸众生。你怎么能不知道这个儿子？你怎么知道这个儿子不是他的视线呢？他色自在，心自在，他可以随心所欲创造出人类，真的有血有肉。那金山活佛就是这种人呐、啊。他的本体在哪儿？这法身呐、啊，进虚空变法界都是他。你等你明白这道理，你就不能轻看这些众生啊！你因为一个蚂蚁一个蟑螂，你以为干嘛呢？你看我昨天在这楼上刷牙的时候，哗，一个蟑螂上来了，就吓一跳。你看他就知道你是害怕，你要不害怕他就出现不了。就这如来的妙用，提醒你觉悟。你还有分别心，你看你看着蟑螂你觉得恶心，留在你牙缸里头，对不对？那觉悟啊。自他不二，对不对？都是假的呀，是不是？啊，所以我们好好读书，好好持诵经藏，
我们到八地的时候，我们色就自在了。什么意思啊？医报正报全是你自己创造的，这了得吗？到了九地，心自在了，自身入定他身起，他身入定自身起。哎呦，所以释迦阿弥陀佛才能示现成这么多化身无数接引众生啊，心自在，色自在。他想让他哪儿出现阿弥陀佛，哪儿就能出现阿弥陀佛。那想让他阿弥陀佛，这个阿弥陀佛念什么经，他就念什么经，他心自在。不要说阿弥陀佛，连他那个地方的水和鸟、树跟风，都是心自在，色自在。明白吗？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的所有这些众生，包括有情和无情，都是你的如来的妙用，真如的示现来提醒你觉悟。那就和我们说这个现在胃疼了，实际上胃没问题，它在提醒你，你的胃有问题，都是积极的，都是善意的。我们很多人胃疼不好，是吧？我们是癌症不好，都是给你信号救你的，没有一法不是好的啊。所以明白这一点，就是凡是不能接受的都要接受，不能接受。快点了，还有吗？很有问题的，这个小孩，陆老师，我请教一下。我女儿呢四岁半，然后呢，现在呢，她也在我们学院上弟子规范课程，然后在家里呢也在读弟子规，现在也那么背。但是呢，在家里我也在教她一些语文，但是她去到学校之后呢，学校里面做的不是这些，像怎么做怎么站，然后她就说，怎么学校里同学就不是这样子。他们怎么学的不是弟子规，为什么我要学弟子规？因为你有福啊。是吗？是，你女儿有福啊。哦，是不是？那有几个人来佛陀教育协会去看老和尚的？没有，七十亿人当中不就这几个吗？所以人的福确确实实并不一样。所以这个马明菩萨在起经论里边说呀，既然众生同有真如，为什么觉悟有迟早？为什么会有觉悟和不觉悟？为什么会有信和不信？这怎么产生的呢？那无始劫来的，因为无始劫来的业障跟烦恼不一样。那些孩子碰到弟子规都是业障，这倒是真的，没那个福。那恭喜你女儿啊，她有这个福啊。这还有什么说的？引以为骄傲吧，幸运呐、啊，骄傲这个字不对，幸运是肯定的，对不对？你说都有真如，为什么有些人就什么？你看有些人我们叫一禅体，是吧？佛说众生有五大根性嘛，对不对？最后一个根性就是一禅体，就会特别湿的木头，是木头，它是有火性，它应该着火，木头太湿了，好像着不了。那同样一堆火点这个湿木头、干木头，为什么干木头着？为什么湿木头不着？那佛就举这个例子呀，因为那是极湿之木，太湿了，好像不是木头。那等到干了，它还是木头。啊，所以你女儿四岁半，她之所以她这班上就她一个人，这个啊，是不是？那太大的福报了，这还有什么说的？回家烧香去吧，能碰到弟子规呢，这可了不得。我怎么，我刚刚这个听到现在哈，我发觉现在您有答案，您这个对小孩子啊，他们有问题，您知道，反正这个您有这个智慧去跟他们面对他们的问题，啊，让他们能对你服气，很尊敬你。但是很多很多大。那真的是百分之大数就是多半的都不知道怎么来跟那个小孩子来解决他们的问题，还有他们的这个真正的问题，还有他们的这个提出来的问题。这些父母我看没几个父母都答得出来。你知道为什么吗？你想问你为什么是吧？心不在道上。就老和尚说啊，你就得心在道上，天天得琢磨啊，一睁眼就是做弟子规啊，对吧？我这不是那个人家那个马明菩萨说了啊，这个于日常中应作不应作，常如是思。
就日常生活当中我该不该这样做，我还是该这样做，我还是不该这样做，老每天萦绕在心间，就永远不能把这个改正过错学习弟子规放掉，这个是必须的。所以你老不练用尽废退，你老不练遇到情况就提不起来。首先第一个，你不遇到情况，你把孩子扔了你就没情况，有了孩子遇到情况吧，你又不练，就这两种情况吗？你首先把这老师退出去，你就学不了了。老师来的时候你又不认真学，没别的。就我觉得我能够跟大家在一起，因为我确确实实，我虽然习气很重，时常有犯，而且是非常非常重，我自己知道我自己有多差，但是我有一个优点，我确确实实每天在检讨自己。你看就今天老师蟑螂是吧，我都想，你看不行吧，啊，就每天都这么想。你看今天我给你讲个例子，悟道师在我旁边坐，对吧，然后给他上一个牙线，咱们给悟道师上一个牙线，他1点钟就走了，他到上海去了，我跟老婆还坐那儿，我就看这个牙线，他抠了牙，我能不能拿起来抠一抠呢？我会不会觉得恶心呢？如果我能把这牙线放到嘴里也抠一抠，我就是菩萨了。做不到，觉得恶心。你想这牙里的牙垢多大味儿啊，是吧？我要能做到，没什么别的，其实全在自己。我就跟你讲，中午吃饭，悟道师在旁边，那个牙签就放在那儿，我多少次想拿，我真的，阿姨，我真的不是跟你，我真想拿它抠一抠，我看看能不能死人。这就是我的存心，虽然我很有习气，但是我就是每天就连这点事儿我都想着，哎呀，我说我要能拿着牙签抠一抠就好了，那自惭不如啊！那金山活佛抱着亲，你想你跟人家比，你差多少？你有什么何德何能？人家还管你叫胡大德，还让你录像，自己知道自己吃几碗干饭，因为你咱们祖先大德这种德行，这种方宗，对我们是个很大的鼓励啊。差太远了，你不看这些书你不知道自己有多惭愧啊。人家净空老和尚、印光大师那是没人总结，要总结出来大哥那真是，反正我看金山活佛每次给我儿子读到感动地方就掉眼泪，掉什么眼？惭愧眼。那儿子还跟着嘻哈笑，我这眼泪就下，爸你怎么了？不行，做不到。哎呦爸，这是假的，我这是假的，1925年的，有时间有地点，怎么是假的呢？儿子真的，哪有这种人呢？太伟大了，太伟大了。所以就这种对我们这种人这种摄受力啊，你今天这牙签你就不行吗？悟道师用过的，你用得了吗？这还是师傅，那么熟，认识不是不下5、6年了，这有什么呢？这个还晚上跟人讲，还在录像。还胡老师，胡什么老师？不行，一定要承认自己不行。真整到那天那牙签一点，我跟你讲，师傅一点问题没有，就咱们净空法师。您甭说这个，悟道师大便他都能吃，他和没吃一样，他就能做到。咱们说难听的，你让他跳楼他能跳，他以身似虎，那虎没劲儿，他把自己身释迦牟尼佛把自己身上拉开，让那个虎闻那个血腥味儿，然后虎的野性一下起来，把这给吃了。这原来咱们听什么神话是可能吗？谁干这个？真的，释迦牟尼佛真的是这么成就的。我们还有什么骄傲的？人家了凡四训上都是人，对吧？他可怎么能够名垂千史？我为什么一身马力呢？没，老老实实承认自己不行，踏踏实实从今天做起。永远记住这句话，老老实实承认自己不行，踏踏实实从今天做起，你就成了。我那天问老和尚，我说印光大师说这个长生惭愧心，即生忏悔心，他是说给我们听的吗？他老人家有什么惭愧和忏悔啊？我说是不是不是？他真认为自己有惭愧和忏悔啊？是不是？我恪师而论，我跟你说实在话。圣人都是这样的，永远觉得自己不行，当有一天他觉得自己行了，
没有什么惭愧和忏悔了，他就变成凡夫了。从如来因地到如来果地，从始至终全抱着两个心，惭愧心即生忏悔。他不是说给我们听，这是他真的这么想，他自己觉得不行，所以他才是圣人。一到等你觉得自己行了，没有忏悔和惭愧了，您就是凡夫了，立刻就变成凡夫。印光大师，你想，你对吧？那咱在咱们心目中是什么样的人呢？人家是尚且如此，我们哎，不用说了，对吧？有错是肯定的，过恶深重，对吧？我们抱这种心跟孩子相处，一定能找到机会，一定能感应他，知道吗？他知道，谁都愿意跟谦虚的人在一起，谁都愿意跟和善的人在一起，对不对？谁都不愿意跟批评人家的人在一起。啊，我没说胡局是啊。我看你们都看见，你这一弄弄，我们俩人没法处关系了。所以这要保持住。啊，你发现没有？大多数啊有孩子的人，小时候都听话，都学《弟子规》。怎么一大了就好像跟弟子规，你看高峰也是这样，你的儿子也是这样啊，他的女儿你看他四岁半，最危险的就是他上了小学以后四五年级十岁左右就开始了，明白吗？你看我的儿子也是，也有这个过程，哎呀对弟子规感兴趣啊，写呀做呀什么的哈，哎就越大越离异，越大越对这个东西他觉得假的，他觉得那个就是，这就是告诉我们父母没做到。这是一个信号，你看十岁左右刚开始都特发心，这些孩子哎呦老实极了，妈妈让背就背，特听话特乖哈，说什么是什么，哎呦人家 特纯真，你教他那些，再往十岁以后他又分辨能，他一看爸也不这么做，妈也不这么做，凭什么我那么做，同学也不这么做，社会也不这么做，得了呗。这个时候这个阵地一定要坚守，你要做，而且你让他得到弟子规真实的利益，你看爸爸学弟子规，啊，爸爸学了佛，你舒服不舒服？你舒服，你高兴不高兴？高兴，你幸运不幸运？幸运。那因为他不是每个同学的家长都这样，对吧？你得让孩子有这种鉴别能力。你看咱们学了佛的家长哈，跟那不学佛的家长有区别没有？有，我真幸运，啊，对吧？你得让他得到佛法的真实利益。他现在一跟你在一起，他就讨厌佛了。一跟你在一起，觉得为什么人要学佛？没这东西多好啊！对吧？真的是自己没做好，他没有得到。所以无量寿经上会以真实之，这个利益还不是真实，《弟子规》是吧？是世间法，就这种利益我们都给不了孩子。无量寿经是会以真实，什么叫真实？真实就第一义谛，就是出生次，出三界了生次，这叫真实之。是吧？我们《弟子规》实际上从这个五乘佛教上来讲，它并不是最究竟的，它还是世间法。但是这个也是要像按佛说的，要让他享受到《弟子规》带来的利益，让他从你身上看到佛法的慈悲，你要给他演出来，为受持读诵为人演说，让孩子跟你在一起，老是你老把所有的好事都归结给佛，把所有的对他的利益和爱护都说是传统文化的教育。都是弟子规的阳光给他带来的，他怎么会跟弟子规对立？人不傻哎，对不对？人不傻啊，这是我们说的回向啊，把这些事儿都回向给礼。什么是礼啊？就是孝亲尊师啊，五伦八德呀，这都是礼。哎，所以你不在儿子身边、孩子身边做这些事儿，你拿什么回向呢？是吧？是吧？你看，我们说是普贤菩萨十大愿望，普结回向。你把孩子都扔了，您就自己在家，您一点功德都没有，您一点成绩都没有，您拿什么去回向给西方啊？啊，佛都让你轰了，你也不礼敬，你也不赞叹，是吧？你也不什么？你拿没东西回向，没东西回向，一定去不了西方。为什么念回向记啊？这是我们去西方的资粮，三资粮，
这是我们的盘缠，你没这个你去不了西方啊，你不修福不行啊。对，就是所以你要跟女儿你就跟她说呀、啊、国家主席几个呀、啊、就一个，怎么你班同学几个，对不对？你要知道好东西不是人人能得到的，对不对？金字塔底座很大，金字塔尖呢就一个，你就在那金字塔尖上，你高兴还来不及，对吧？他是上学得有班长吧，班长几个呀？不可能人人能当班长。对呀、啊、那他女儿问过吗？为什么别人都不当班长我当班长，对不对？好东西就少啊，稀有啊，稀有难逢，要鼓励他。我儿子也问我这问题，我说你偷着乐吧，你就说你好，你还不感谢弟子规，你还说什么呀，对不对？你们，我说你们这个是没得三好生的学生多呀，还是得三好学生多？那当然是没得多。所以说呀，留俗众人者稀呀。你弟子规说了，留俗众人者稀吧，没有说仁者众留俗稀吧，没有。流俗系，你不是流俗啊，对不对？仁者流俗众，仁者系，永远是这样的。挺值得庆幸的，能到你家学弟子规，关键你要做好样子。哎，一张纸一杯水都得教育他，节约，哎，恭敬。而且你要教会给儿子孩子忏悔，你这东西需要教的，承认错误。我在我儿子面前老承认错误，我经常的有些时候跟阿姨发脾气啊，跟司机发脾气，哎呀，就觉得我就是要承认错误，我都不是单独跟你，因为咱不好意思，孩子下车再说吧，是吧？你看刚才我做的不对啊，所以你这需要过去，不行，当着孩子的面，他就觉得这是生活。这是必须的，这人没有没错的，对吧？承认错误是很正常的。现在不这样了，现在谁承认错误啊？你要把这个本事教给孩子，你孩子以后就是李嘉诚了，他知道错，这得了吗？这个，那太大的德行了。你想，咱们佛门当中不就这点事儿吗？忏悔吗？他对忏悔没障碍，他有错他就承认，他觉得有错很正常。啊，我是伴随错误成长起来的。乖乖，这可了不得！你这孩子要有这个功能，那可了不得。那你在孩子面前不演，他孩子怎么去学会？而且承认错误一定要真诚，不能说糊弄人。哎呀，我错了啊！你这不叫承认错误，对吧？特认真，得想为什么错，错在哪儿？佛是怎么说的？弟子规怎么说的？我认认真真给你一个交代。你在用弟子规，他能不敬重吗？所以一定要记住，让孩子从小养成承认错误的习惯，忏悔啊，那必须的，你必须这孩子知道孩子会承认错误，能够检讨自己，这是比你送给他什么都重要。无往而不胜啊！印光大说，无往而不利，无往而不胜。他到哪儿他都能胜利，他到哪儿都能得到利益。要相信啊，祖师大德说的话。这两个心，惭愧和忏悔一出来，那就是圣人啊！所以，我们当父母的一定就你要真爱孩子，你就要在他面前承认错误，给他演出来，让他学会这个本事。这是真爱的，他得救了。我们现在不回头啊，是吧？那承认错误不就回头吗？天天回头，回着回着，你就成圣人了。所以一定记住，这是我跟孩子在一起最大的体会啊。很多家长不愿意实际上是自私，这是障碍。你不愿意承认错误，就是打死都不愿意说啊，这是什么炖鸭的肉烂嘴不烂，心里知道错就说不出来，你说孩子就没福，从小就不知道承认错误是什么样。其实你一承认错误，别人就原谅你，我错了，对不起。那修兰博士不是也这样？所以我们一定要在孩子面前，我们确确实实有错，有错就承认错误，有错必纠，有错必改，
定要把这个法宝传给孩子，就够了，一级一切。顾老师，我要请问一下，就我女儿是弟子规一条一条的在家里在做，但去了学会，她就拿着一条一条的就像照别人，她看到说，然后回来说，那今天这个怎么样，做得不好？对。明天那个做的怎么样，做得不好？对。那怎么去跟他解释？就是啊，所以才要学弟子规啊，都做好了要学嘛。你看你多有智慧啊，你学了弟子规你就知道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是吧？你就会避吉去凶啊，避凶趋吉啊，对不对？以后你长大了你就会远离灾难啊，恭喜你啊，对吧？你有一双智慧的眼睛，远离灾难，是吧？亲近善缘，就能就是你的护身符卫。多少人不知道那是不好啊，这就上去了，上去了就吃亏就上当了。你从小就有一双弟子规的眼睛，你知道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从善如流，向着好的靠近，能亲人无限好，得日进过日少，不亲人无限害，小人进百事外。孩子分清楚好人和不好没什么，但是你不能说我好不好，老是来那么个说别人，自己不照做，那可不行，对不对？啊，所以三人行必有我师，好的要学，不好的不能做，这就达到目的了，对不对？他学了弟子规，他知道他懵懵等等的，学了弟子规外边怎么着，还是依然看不清楚，那弟子规没学好，对不对？他学会了弟子规，学会了标准，他知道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他心里有一杆秤。这多好啊，是吧？这要鼓励他。但是下边一个学了还得习，照好的做，哎，不好的要去掉。这下边是只完成了50%，你先甄别出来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下边你还得照着好的做，是吧？把它坏的去掉，这要帮他补上。你不能光看，你不能光知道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这叫看破。你自己还得做到，这叫放下。这是很好的现象啊，他有良知了，他知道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那李嘉诚先生说，良知比知识重要。这句话虽然他老人家没说佛法比知识重要，但是这意思就是这意思，是吧？良知比知识重要啊，工作实践比文凭重要啊，旅游比上课重要。你看李嘉诚说的话，旅游比上课重要，哎，实践比学习重要。良知比知识重要啊，所以先把成人错误教给孩子啊，你看这谦虚呗，是吧？没有，不用谢，都是我亲的，所以下次再有牙签的时候试试啊。那真正考试不得了，考惯了就习惯了，就办法平等。因为当时我想到，我一看着道士那牙签上有点黄东西，我觉得他没那个黄东西，我也就掏了。绳上那线上有点东西，哎呀！而且我一想，那么多人坐在那儿，我真想掏。今天就没考及格，挺不容易的，难能可贵，越难越可贵。这孩子是。越调皮越聪明，出问题越多越可贵，你能把他的问题解决你就成就了，是吧？过他这一关，你必须跟他在一起你才能找到方法，你不能拒绝他，拒绝他永远没有方法，而且问题解决不了，知道吗？你想你的孩子能来到你的家，咱们学佛都知道这都是什么因缘啊，这个账一定要还啊，不能再带不走的，就愿亲债主。人家师父在讲经的时候说，这往生的时候为什么说愿亲债主别跟着走了、啊？都是那些没还账的人最后来了，对吧？千万不要理会他们，一定要看到阿弥陀佛带头，谁来你都不能跟着走。为什么呀？为什么那么反复的劝？就是那么多账像你这样空到美国去了，没还，你走的时候罢了。真的，早还早还，做还债想，欠债还钱，
所以还有还真的要记住这个啊，就是学佛人特别有口头禅，业障现前。对。哎，冤亲债主，帮我消业，就自己就剩下就再不敢，就是完了，这故事就结束了，那哪行啊？你业障现前，你得改啊，业障是问题啊，对不对？你得去掉它。您发现有很多人是这样吧，就大而化之了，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业障，哎呀，冤亲债主，算了，就这么着，上辈子我欠的，啊，然后就逃避了，然后就再不改了。到点了吧？没问题了。不是，如果那些小孩都长大了，怎么教呢？二三十岁了，但是那个根扎得很差，那个是很麻烦的事。对，我就有一个儿子是6岁去加拿大，28岁回国。我的老大。他现在啊，也是要跟他在一起，他有他的 problem。他那天问我，我爸，我都快30了，我还找个对象，以后我也得成家立业。你是说我找中国姑娘了，我还找香港姑娘，我还找台湾姑娘，我是找中国人呢，我还找外国人？特认真到办公室，我星期四下午，我说爸，我有个事儿，我今天这个一定得问你，你是学弟子规，学佛，我得请教你一个问题。因为他知道家庭很重要，他说他要找对象的话，找一个什么样的人？到我这办，我说你先什么事儿找我？我就这么一个事儿，想问问你，我找一个什么样的对象？我说你要问我啊，就一个条件，他这个女孩对他爸爸妈妈好，那就完了，黑人、白人、黄种人都行。这跟哪儿人？他问我们，这中国人好啊，还是台湾华人好，还是新加坡华人好，还是这要不行，我找个洋人，对吧？你我说你找哪儿，找什么人都没问题，主要关键你得看他对他爸爸妈妈好不好。对他爸爸妈妈好，我这姑娘就能要；对他爸爸妈妈都不好，这个姑娘无论是哪个人都不能要。10分钟，几个战斗，啰嗦什么啰嗦？孝敬父母的孩子是好孩子。那他也有问题啊，他接了一个片酬，他们就想拍那么一个片子。拍那片子呢，他们就谈策划、谈方案，帮人写剧本，然后人家总共给30万人民币。那他有两个学生，在他的工作室毕业了，他中文不好呢，正好这俩学生中文好，但是呢，他有他的长处，他会创意，他会构造故事，所以他们配合特好，然后。我说爸，我这30万应该怎么分呢？28岁，都有他的问题啊。我说你的意见呢？他说我的意见，1人10万。刚才我说他应该多点吧，他是老师，他去谈的这项目拿下来的，对吧？那俩人一分，那俩人分15万，他能自己拿15万，我觉得都不为过哈。说这个，我说你为什么想？1人10万平均分的，不是你不是给我讲过一故事吗？那个李老先生李嘉诚说，我们李家跟别人做生意应该拿7分，争取拿8分也可以，我们李家永远拿6分。他就听进去了，他亲自遇到这30万，他就觉得我应该让他，是不是？然后就一人分，他跟他学生1人分10万，这不就是弟子规吗？对不对？这不就是布施吗？他你有还是有机会教育，然后拿到15000定金，每个人15000，然后这个女孩呢就回到苏州了。苏州回来以后呢，就给我儿子发了一个短信，说这是我这么多年在北京读书工作第一次带钱回家，还有小孩离婚了。我拿了我挣的这笔钱，跟您挣的这笔钱，我给孩子买了东西，孩子别提多高兴；给了爸爸妈妈买的东西，别提爸爸妈妈多高兴。我特别感谢胡老师，就他。胡老师，
他拿着短信给我看，因为他中文不太好，啊，你这是感谢我们师傅，这是感谢我说这是感谢你，我给他读，哎呦，他真感动，这是我这个春节收到最好的礼物。我爷爷说了，布施叫欢喜心，布施一定能给你带来欢喜。我说你欢喜不欢喜？给你挣多少钱你能拿到这个？啊，所以他28岁啊，他6岁出国呀，我给他叫回来了，现在北京。我跟他在一起，他天天都是这些问题。今天早上你没听见，我说一会儿跟女朋友要怀孕了吧，然后一会儿什么要结婚，你说一会儿要什么弄剧本，哎，你不能嫌烦，你一定要生活上乖，做之君，做之亲，做之师，这三个责任永远记住，你跟大家在一起的时候这三个责任，做之君，做之亲，做之师，你看他怎么就是在心在道上，永远不忘了自己这三个责任，心就在道上。要不然我生活上关心你，要不然学业上我道德上我教育你，要不然我在业务上领导你，指导你，永远是这样的，是吧？所以我看那个父母到底有没有这个心，有没有这个习惯，对，去了解他的世界，他的生活。假如有很多父母是跟小孩子是没有沟通的，我看到很多出事情的哈，那个孩子长大了20多30了，都是那个妈妈，要不就是很没有智慧的乱来，等他长大了都定了心，要不就是溺爱，就说我要补偿了，对他很好很好。那些如果父母没有智慧去处理这个事情，那是很那就福报越大，造的越深。你看高红他福报多大，他有钱呢，他可以从故国里搬来，对不对？那没一般没钱的人下岗职工哪干到这个，你行了凑合着吧，熬过粥回家喝去吧，你不高兴回家关着门打个架也就到此为止了，谁给你到香港来买个房子住在老河岸边，所以就这个福大没有智慧就造的业就更大，造成的后果就更大，所以不能老想着挣钱，你一定得想着有智慧，有智慧一定有钱，有钱可不一定有智慧，所以没有智慧，钱多了不是好事。吴老师，那个智慧是从定中来的。对，不，智慧是从忏悔当中来的。啊，忏悔的。嗯，什么是最大的智慧？知道错了。你看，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过而能改，善莫大焉。最大的善是改过。那你天天改过，天天一分钱不花，谁都不求，干嘛不干这种好事呢？你做买卖你得算账啊。你说你到汶川捐1亿块钱多费事儿，花那么多钱，你这个善不行，改一个过，到时那个牙签能用，那行，再给你捐10个亿都管用，对对对，哎，要承认错误，每天都要忏悔，呀，就是说，你看印光大师说那70个字，真的不是闹着玩的，啊，无论在家在安，啊，这大家都能背，忍人所不能忍，行人所不能行。其实我体会当中最重要的这几个字，就是长生惭愧心，极生忏悔心。纵有羞耻，总觉我功夫很浅，那咱就谈不上什么羞耻了，还谈什么？这下边就别看了，咱就是长生惭愧心，极生忏悔心，颤着颤着就开悟了。因为什么呢？师父说澄净才跟经典相应，那你就要问什么叫澄净心？忏悔心是最澄净心。你只要一忏悔，经典就看到了；你不忏悔，经典就真的看不到了。因为什么呢？忏悔就没自己了，把自己放到最低，我不行啊，我是一塌糊涂啊，我没有什么值得傲慢的地方，没障碍了。你跟经典就没障碍了。经典这些人就是忏悔人、忏悔心的人写出来的。你要忏悔，你就跟他相应，他说的什么东西你都明白。你不信，你试试。印光大师保不出10日。印光大师说什么呢？我们念佛人应该常做如是观，一旦起心动念，老想我念佛之人何能做此观想啊？我念佛之人怎么能想这些事儿啊？保你不出10日，其效果就大不一样。不信你想想，你刚想生气，我念佛人怎么能生气呢？啊，刚想贪爱，我念佛人怎么能贪爱呢？这10天，就不可思议。
啊，就是忏悔的功德可思。黄老师，你说忏悔从哪说起？就从家里说起。对呀、啊。那么读什么？例如读无量寿经，可能对。你升起这个忏悔心。对呀、啊，你就看《弟子规》，你没做到就忏悔了。你不用背读《弟子规》，你《弟子规》都懂啊，对不对？都学下来了，你就在就要勇于生活。生活中忏悔。哎，这你面对司机了，是吧？一会儿面对秘书了。啊，一会儿面对什么服务员啦，一会儿面对餐厅小姐啦，是不是？啊，女儿啊，儿啊，兄弟姐妹啊，天天一早晨开始睁眼，一直到晚上睡觉，全都是烦恼。我介绍他看您的那个《净业三福孝春孝春尊师》，哇，非常好。我学吴老师，我看完之后他。喝他爸爸那个厕所水尿、尿以后、我没有做这个，但是 我就向你学习还要喝才行。今天晚上回去做。我告诉你，你这个咱们都学佛人不怕人鬼，但社会上不能讲，是我妈的话，什么神经病的，你跟人喝尿，你真喝了真不一样。是吗？就真的不，你不做到你不知道那个境界。真的，我做了一些比你浅的，但是已经很有实用，是不是啊？你还得做深的。我比你喝那个浅一点，但是都很有作用，马上就不一样，就看破了。你好像突然间那个境界一下子提高了，那感觉这个放下可了不得。我们就是真要有气喝哈，真的喝。我妈先刚开始吃锁，哎对，然后先掺点糖喝，后来掺点蜜。你不信，你喝完你回来给我谈体会，你会给我磕头。那我跟你讲，你读书一万遍，你念80个佛七，你也不如喝这一口这个，这是真放下。你念佛念经不就为了放下吗？对呀、你放一次，这不等于佛七吗？那你妈吃完厕所那个马桶要冲了再喝，还是没冲？冲了再喝，小学；没冲再喝，中学；喝别人的是高中；喝敌人的是大学；喝仇人的啊？妈妈的呢？喝妈妈是中学毕业的，最多叫喝自己的。敌人的是大学。敌人是大学，喝仇人的就成佛了。那要盯着他去厕所出来冲进去，那个仇人。这就是修行，我们的律宗啊。真有这个修行吗？南山律宗吃自己大便，当然这个不能跟别人说，说人神经病是吧？真的是那样。你看红军的25000里长征，跟那国民党打，那真是过雪山草地，就是喝自己尿，吃自己大便，怎么样？不是一样吗？没什么，这都是分别。这个一切法皆因妄念而有差别。就这个起心上说，一切法，这就是一切法，啊，这咱们说，瓶子、杯子、录音机是吧？大录音机、小录，像比如说这四法，有差别吗？有差别吗？就是这样的啊，有吧？有。谁造成的？我。你的什么东西造成的？眼睛。不是，妄念。好吧。分别。若离分别呢？是吧？一切法皆因妄念而有差别，这个东西本来没差别，是因为你的妄念造成了这个差别，啊，一切法皆因妄念而有差别，若离妄念则无境界差别之相，如果没有了妄念，这个境界的差别就没有，那什么意思？平等，一样的，是吧？说一切法皆因妄念而有差别，若离妄念则无境界差别之相。什么一心，什么我们取个名字叫真如，大便也罢，蛋糕也罢，这个差别皆因妄念而有差别，若离妄念则无境界差别之相，是故诸法从本以来性离语言不能形容啊，是故诸法从本以来性离语言，一切文字不能显说，谁拿文字都给他说不清楚，离心攀缘，你不能琢磨，你也想不到。啊，是故诸法从本以来，性离语言，一切文字不能显说，离心攀缘，无有诸相，没
这个问题。那是什么呀？唯是一心说明真理，我们管它起个名字叫真理。您喝的时候是不是什么冲着就喝了？不是，不是，嗯，那是很大的勇气。但是你喝每天都喝一勺。小便比大便好喝一点，都一样，都一样。你师傅说，师傅说这第一念很重要。你看我们吃大便的时候，第一念你是没有什么感觉，最后第二念开始，第三念觉得恶心，对啊，是不是？是还是忘记啊？哎、对，小便比大便好。第一念，哎，没差别。我就在想着小便好像好喝一点。你要真能这么做，你真的不用动情。你大便小便都能忍得了吃下去，你还会跟那服务员争吗？你还会在乎这点钱吗？你不会吧？这绝对的。所以师父说，佛没有一个是学成的，每一尊佛都是放下成的。那我那次那师父还住在跑马地，我跟师父讲我那个我嫌父亲脏，所以我喝父亲小便吃父亲大便，师父沉了半天脸，你看阴沉了，他说没有一尊佛不是这么成的。都是这样，但是我们今天不可能做到，不可能到西方去做的。到西方您还得吃，还得喝，因为到了西方，所有大便和小便都是你身上的东西嘛。正得法身，只有一法不是你身体，很奇怪。就你现在喝的这个大便、小便是你身外之物，你到了这个西方极乐世界，你就觉得小便是你的小拇指，嗯，挺不错；大便是你的大拇指，嗯，真好看，还羞羞的吧。离开色心二法就找不到真如，真如全都变成色，变成物质和精神。那哪一份物质不是真如？哪一个思想活动不是真如？离开色心没有真如，就说离开金器找不到金子。你把金器都扔了，你就给我找金子去，没有。明白吗？啊，性恒平等，一样的。这说说而已。啊，看得破，明白了，做得到吗？你要想一下子就是，那您的根太厉害，上来就大便小便，那就不用说了。但是很多人做不到，做不到怎么办呢？敦伦尽分，先从伦和分上做，因为你爸爸妈妈你最爱，你容易做到，你有感情，孩子你有感情，你最容易做到。爸爸妈妈都做不到，你跟别人身上能做到吗？所以就和水，一个石头扔在水里，它的波纹是慢慢扩大，要从里圈往外圈来。所以《弟子规》上是入则孝，出则悌，谨而信，泛爱众，而亲仁，行为于是最学。它是慢慢来，它有次第的，这就是佛门当中的渐教，渐渐的修。那您这是顿教啊，咣当就来了，直接就。他感恩您啊。不是感恩我呀、啊，这是您的根力呀、啊，您的根力、啊、上来就喝小便，你这个气，对吧？那可不是，你这个是咱这不是开玩笑的，这个真不得了，这个。因为我是过来人的，我是干过这个，就是啊，而且一个月保证怎么也得有几次，你别弄一个月半年以后再说了，那不行。喝一次不行。不行，因为他这个习气要对治。就说一犯错误就去喝。对对对，一犯错误。